我们接下来继续开会。那下一位是黄国昌委员。好，黄国昌委员不在。那我们接下来是高金素梅委员。谢谢主席。部长没来哈，是他今天生病请假。哦，这么重要的事情他今天没来，由我们的政务次长来是吗？是何启功何次长。请问一下，部长是生什么病？他肠胃发炎。肠胃炎啊？还有高血压。哦，好，可能是最近这个食安对他来讲压力特别的 大，所以才会这个高血压发作了，是吧？我们希望他龙体哦赶快好啊，上个礼拜回来面对这个食安的问题啊。是。好，谢谢。那我们有请这个何次长。对，好，请何次长。委员好。其实呢，我今天看到这个辐射食品准备要开放到台湾来。平心而论，这段时间我在立法院十几年了，我看过多少的部长在这边来来去去，我也看到了政党的轮替。我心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感触，尤其在这一阵子，包括我们渔民的捕鱼的权利限缩了，包括现在又要开放我们现在福岛的食品。我相信不是我，全台湾的纳税人或者是去菜市场买菜的这些我们的妇女们，看到今天我们的卫福部或者是有关部会，外交部也好，经济部也好，农委会也好，原子能委员也好，你们今天在这边的一些说明跟你们的报告，我不晓得该怎么说。这样好了啦，我想请问一下哈，跨部会赴日看日本官方提供的书面资料，我想请问一下在场的大家，这叫做实地探勘吗？实地勘察吗？然后跨部会有多少人去？花了我们人民的纳税钱，花了多少钱？主办单位是谁？请问一下现场有哪些人可以来给我回答？是次长你回答吗？跟委员报告，我们去的时间是8月21号到8月29号，相关的单位包括外交部、经济部、卫生福利部、农委会，还有行政院原子能委员会。另外我们有请食品安全的专家跟核医科的医师一起去的。专家名单有哪些？有，还有核医科的谁名单有没有提供出来？我们基本上今天的赴日勘察的报告已经上网公告了，所以相关刚刚委员所只是垂询的这些人有名字，包括他通通哪个单位都在那个网站上都有了。好，请问一下，你们到了日本是谁接待你们？这部分可不可以谢长廷吗？我可不可以请我们团长来给委员做？好，请问一下团长是哪位？你能报上姓名来？委员你好，我是食药署冯润兰。食药署，所以你这一次的实地勘察，您是团长？是。好，你可以告诉我到日本去你们接触了哪些人吗？报告委员，我们这一次有日本交流协会的会长，然后邱毅人，不是，邱毅人有没有跟你们一起？没有，是他是亚东关系协会会长。他不是最近才在日本跟我们谈渔业的问题吗？所以八月份没有跟你们一块？没有。谢长廷呢？我们是单纯是技术面的风险评估的部分。那我们去到现场的话，有他们的官员。就是水产省的农水省的官员负责接待，最高层级谁跟你们接触日本？我们现在因为我们执行的是技术面，所以是由他们的农水省的产业应该是市长，农水省对农水省的市长啊，是办公室的市哦，办公室的市是好，你知道我为什么要问你这个吗？是。你们都是技术官僚，对吧？是，你也是这方面的专业。我们从事公务二十几年，所以我们就是一切就是按照我们的法规在执行。二十几年，你都在这个地方，对吧？我在不同的单位过。
我再问你几个问题哈，你们有没有到产地跟销售点采取检体回来检验？跟委员报告，我们当时去的时候是跟官员，跟他们的中央官员、地方官员。你刚刚不是说最高层级只有农水省的市长吗？对，就是他们的官员。最高的就是他。对。好，你们有没有到产地跟销售点采取检体回来检验？我们没有采取检体检验，没有。可是我们是跟他们的中央官员、地方县市的官员，还有他们的农会、渔会，团长、厂商。你知不知道检验是主权的行使？如果今天没有检验，我必须要在这边非常严厉的告诉你们，你们是丢掉了中华民国的主权。连长庚医院毒物科的主任严中海，他都忍不住说，不能只看对方国家的资料，跨部会团队，你是不是有丧失了中华民国的主权？团长，你是技术官僚，你居然不太清楚知道到了那边去要到他的产地跟销售点采取检体回来检验，而你们今天给我们的报告是跟我们说日本那边的检验告诉我们是安全的，我们可以丧失主权到这样子的程度吗？我们可以出卖你们自己的专业良知到这种程度吗？我非常的好奇，是什么样的力量，是什么样的某些人的指使，可以大到你们丧失了自己的主权，丧失了自己的专业良知，丧失了自己的学术良知。我必须要再讲一句，日本的优质农产品那么多，从2010年到2015年，我们进口的日本农产品的数量增加了50.3%，我们的金额也增加了27.6%。我们为什么一定要进口高风险的福岛五线的辐射食品呢？你们到底有什么压力？是来自高层的压力吗？是来自于政治的压力吗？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想请问一下，如果进来了吃了有问题，你们在场的大家谁要负责？次长，你负责吗？我们卫福部，尤其我本人，刚刚前面早上也特别说了，我们卫福部是保障国人健康为前提，所以呢，那我们要逐批检验，同时要加强管制安全输入，所以如果有出热状况，当然我是第一个要负责。好，你们到现场，你们根本没有把它产地的那个检体回来，你就认为安全啊？日本告诉你安全就安全啊？还好我们有一个长庚医毒物科的主任严中海，还有点良知。他说了什么？你们如果今天没有按照中华民国的这样的检体回来检验的话，你们就是丧失主权。我们可以这样子丧失自己的主权吗？是什么样的力量可以大到让我们都不用我们自己台湾的来检验呢？然后日本告诉我们怎么样就怎么样。然后我再告诉您次长，我刚刚说了，2010年到2015年，日本那么多好的食品，那么多好的农产品，我们为什么偏偏要进口这个福岛这个有风险的这些食品呢？这是什么样的一个国家啊？这是什么样的一个你们这些的专业人员啊？是可以这样子恶搞的吗？你认为我们的健康你负责下来就可以吗？我必须要讲，次长今天在场的我知道了，次长也好，署长也好，外交部的常务次长也好，经济部的常务次长也好，行政院农委会的副主任委员也好，行政院原子能的副主任委员，请你们一一的站上来好不好？让全国人民看一看是什么样的压力大到你们今天可以放弃主权，放弃2300万人民的安全的问题。
然后你们说你们可以负责，让全国人民来看一看是哪些人可以负责。站好了吗？谢谢你们。你们可以报告一下，你们是在这个职位上面你们几年了？跟委员报告。请问一下，政务次长何次长，您在这个工作上几年了？我5月20号上来接任这个次长。好，所以也就是政党轮替，你就会不在了嘛，对吧？政务官不要说政党轮替，只要长官觉得我做不好，我随时都可能走人。谢谢。来，外交部的常务次长李次长，他已经请假。请假，那今天谁在？亚东关系协会。好，亚东关系协会副秘书长周秘书周副秘书长，您在这个职位多久了？担任亚协副秘书长2年，从事公职22年。从事公职22年，你在这个地方2年了。好，所以你今天也代表了这个团队过去了，是不是？报告委员，我们是驻日本代表处就地派员参加，提供行政协助。要有你的良知哦，22年了。今天我们如果福岛食品食安出了问题，你的良知还在吧？哈，再来，经济部常务次长王美花，王次长，你的先生是顾立雄，恭喜你哈，可以这个高升了哈。所以我们如果食安出了问题，你要负责吗？是，是。好，谢谢。原子能委员会副主任委员蔡，主任，食安问题出了问题。你要负责哈，我们负责检验。好，检验。所以你认为我们没有在当地拿到检体，日本说安全，你们就安全吗？我们是我们派人出去是看他的设备，但是将来刚才上午有提到是可以去，如果有交换协议去检测，我们负责境内的检测。我必须要提醒大家，我们不知道有多大的压力跟多大的黑箱，让你们可以去负这样子的责任，不要忘记啊。这些东西进来啊，你们的家人也会吃得到，所以麻烦一下，本着你们的专业良知，为2300万的人民的食安把关，不要为了某些人、某些政党。谢谢。好，谢谢高金委员。接下来是卢秀燕委员。刚才高金委员请的那些官员都请上台好吗？谢谢。好，何次长，还有委员好。各位首长，我今年8月份的时候，因为这个台湾要实施长照的关系，那跟厚生会到日本去考察，我是厚生会的副会长。当时我在考察的过程当中呢，那我对日本的农产品有兴趣，所以我曾经就是在路上看到好多日本的农产品非常的便宜，包括他们的水果等等之类，那所以我就想说路上大家买来吃一点这样子。结果呢，就有人告诉我说委员你看一下哈，那个东西是什么地方出产的。那我就说为什么看，他说因为日本人啊现在对于核灾食品非常的紧张，所以啊日本的核灾食品的县市啊都东西都不好卖，那所以他说买的话那还是要看一下。那基本上这是普遍日本人的心态，所以第一个不晓得你们有没有去调查日本福岛5县市，因为他们自己国家不能说自己的食品有问题，所以他们在贩卖，可是他的销售量，他的销售日本人自己很害怕。那我希望你们在3天之内，既然你们去日本考察，你们可以提供这个日本核灾之前跟之后，那这5县市日本的自己他们出产的农产品在他们自己国家销售的情形那提供给我们3天哈。那第二个事情是，那我就说，所以他们这个驻日代表处就告诉我说，其实他们承受很大的压力，为什么呢？因为他说日本政府现在急着希望能够打开，就是限制他们进口的国家，包括台湾在内，无所不用其极来进行游说或施压。为什么呢？因为他们要透过出口转内销，就是打开这些国家，打开这些国家，然后让日本人证明说，你看台湾都买了，
哪些国家都买了，所以这福岛五县市的食品是没有问题的。这是我们驻日代表处的同仁亲自告诉我的事情，我相信我们其他团员也都有听到。那么所以也因此我想了解一下，你们这次去的时候有没有稍微了解一下日本的人民为什么到现在为止对他们自己福岛五县市的核灾食品都还这么害怕啊、这么不捧场，或者他们在采购的时候都有顾虑，为什么呢？有没有做过这方面的人民心理因素的调查？跟委员报告，我们考察团，我们有两位团长，一个是从卫福部，那一个从农委会。那您刚刚的问题，我想两位可以来帮忙回答。但是先跟委员报告，那针对日本消费者，那在2011发生这个福岛核灾的时候，他们的消费者绝对是对这样的一个食品受辐射污染影响有很大的疑虑。但是这几年因为随着辐射量的递减，他们这样的疑虑是逐渐下跌。那这样的相关的统计数字报告我们都有在一个完整的一个这个调查报告，那今天也同步在卫福部跟农委会的网站上。没有啊，你没有告诉我日本人采购他们这福岛五县市食品的数量。哦，数量我们会在三天内，对，三天内给委员这个报告。因为日本人就是因为我也怕说我只是听片面之言，是，所以我就说，哎，那你去看看调出他的这个销售数量，我们就知道他自己内销的状况，就清楚了嘛，哈。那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想请教各位官员，你们知道什么叫做，人之民之所欲，常在我心。你们听过这句话吗？听过的举手。都听过吗？哈，就是一个国家的施政，人民的观感跟意愿很重要。其实你们这几位啊，形象都蛮不错的。我虽然是不同的政党的委员，可是我长期以来，包括我们的何次长，包括我们的陈次长，其实像王美花、王上，老实讲，形象都还不错。可是刚才有个记者哈，因为我在立法院很久，那有个记者，因为我们刚在立法院这个国民党团开了一个记者会，就是针对这个议题来进行。有个记者，那完了以后，我稍微聊了一下，他就跟我讲说，好可惜哦，这些官员他挤到你们三个其中某一个人，形象很好，你看现在为了当官，结果呢，不断的在这个为日本辩护，说要核灾食品进口。啊，那你要知道，老实讲，不只是记者这样的感觉，很多的人民会有这样感觉，就说这些东西我们真的有迫切。虽然即使他给我透过很多的科学数据，或者说你们保证说，即使万分之一，我们也不会啊。虽然日本自己也有发生过这个万分之一的情形，只有万分之一，但是呢，我们怎么样讲了很多的东西，可是呢？人民的观感跟意愿很重要，人之民之所欲，常在我心。那可是呢，民进党政府这个执政以来半年的时间，物价涨、菜价涨、地价税涨，现在又要开放强迫台湾人民的意愿，强迫台湾人民的意愿，要开放五个核灾地区人们有疑虑的食品进口。然后你告诉我们说，我们国家花这么多的人力物力通通放在这里，包括贵党的林淑芬委员刚才提到，在你人力物力预算经费都没有比今年去年增加的情况之下，势必如果你要为了保证五县市的核灾食品，势必会产生排挤作用，对我们其他食品的检验，因为你的卫福部海关、财政部的海关人力物力就是这么多。所以呢，今天为了日本人，为了日本的压力，为了讨好日本，为了他们这五县市的经济发展，结果我们国家动用这么多的人力物力要去抽检它，然后要去保卫它，然后呢，我们要去跟国人来强迫我们国人改变我们的意愿等等之类。我今天谈的是一个观感问题，没有关系，因为台湾的立法院的东西都会有公报。今天的事情，各位站在这里，为什么请你们上台？媒体都会报道。我只是要告诉你们，为官之道，执政之道。今天如果民进党政府违反台湾人民的意愿、看法，强迫要来开放这个东西的话，
历史会就留下记录了。你们在你们自己的从政生涯当中，好可惜呀、啊，好可惜啊！我只是我提到这个问题，提醒你们啊，提醒你们，今天在立法院还有下午的会议，你们在电视上，因为刚才就是有个记者看了你们的表现以后，跟我聊到这个问题，你们要展现出来，捍卫日本人的权益，捍卫日本的经济，捍卫日本的。不惜牺牲台湾人民健康的这种态度，透过电视不断的在转播，人民产生对民进党执政观念的一个印象不好，连带也你也对你们，你们自己稍微想想看啊，这种东西只能道德劝说跟提醒而已。另外，我想请教哈，因为我在长期在立法院财政委员会，我们有38部的 RPM 是美国人送的。那美国人啊，为什么送这个东西给我？蛮贵的，因为它是整个货柜，整个货柜去检验，凡是要出口到美国的国家的任何物品，包括食品，包括橡胶轮胎，什么东西，通通要经过 RPM 38台 RPM 检查才能出口到美国去。这里面当然为了反恐，为了他们的食安等等。第二个。美国还派了6个海关的官员，我们丧权辱国至此。我曾经在立法院咨询过的，为什么我们没有派我们的卫福人员、海关人员到美国海关去？美国派了6个海关长期进驻在高雄港，处理这个 RPM， 处理他们所有出口到那边去的。第三个，美国为什么坚持要用 RPM？ 因为他们不相信人。他们不相信逐批逐柜检验，他们不相信人。你可以把东西从货柜里面拆了以后送到什么原委会去检验呢？他不相信，所以日本美国人要求所有出口到台湾出口到美国去的东西，通通要经过 RPM。美国人送你东西，派了6个人在这个地方，所以美国人也是这样对付日本。他开放了福岛食品，但是他都用 RPM， 然后再。要求日本通通要经过 RPM 检查才可以到美国去，所以美国他是这样处理他的 RPM。 所以我想请问一下，如果民进党政府真的要硬干蛮干，一定要不顾台湾人民的意愿跟健康的考量，要来跟日本妥协，开放日本这个5个核灾县市的这个食品的话，我请问我们可不可以要求所有的日本食品都比照出口美国的，通通要经过 RPM 的逐柜检查，可以吗？跟委员报告，基本上我们先了解刚刚您所谈的美国、日本之间是不是做法。我们认为说 RPM 在台中或者其他的只在高雄有。但是我们现在是直接采原品就送到原子能委员会。你有没有听懂我话？我美国人不相信人，你晓得吗？所以他就建立制度。他为什么要买了38台给台湾呢？台湾自己没买一台，买了38台给他。所以现在台湾，你有没有听懂？台湾人民为什么对民进党政府他现在的信心越来越低？根本不相信人嘛。你一直告诉我你要动用多少人力物力去检查，台湾民众就是觉得说，你既然都可以跟日本政府妥协，我怎么会相信你检验？搞不好你在很多地方都放水啊。所以如果你今天不能够答应所有日本进口的食品都比照美国的制度，透过 RPM 逐柜，它那是大型的只针对 核物品这样的一个检验的话，人民就会怀疑啊，有问题啊。第一个，你今天没有办法答复我，表示你没有准备好，表示你没有准备好。第二个，人民会怀疑，为什么不敢答应呢？我不是说不敢答应，是说我要先了解到哪一个做的对我们民众的保护是比较有它的一个效用啊。美国的制度可以参考吗？因为你刚刚提到的，我不晓得美国的出发点是对这其他的物品，还是只有针对所有食品？对啊，所以说，包括食品，的出发点一定不是跟我们今天所面对食品的出发点一样。我跟你讲，都有。我刚才已经讲了嘛，你有没有仔细在听我的叙述？有。就说美国说所有出到美国的东西，食品物品通通要，包括连个轮胎都要。这是不是我们请原委会的？轮胎有什么问题？
也有核灾的问题啊，哈，也有核灾问题。是报告委员，RPM 这个是我们是像美国有大港倡议，所有的港口呢都有那个逐柜的检查，但是这就食品来讲，要需要更精密，所以我们有更精密的检查仪器。好，我告诉你哈，这个东西它就是有制度性，更精密。你说你更精密，因为是人操纵，所以人民不相信。你懂我意思吗？我现在在一直告诉你们说，为什么台湾人民对于民进党政府要开放核食灾食品进口深恶痛绝，因为不信任嘛。你说我更精密，谁说的？你们会有勾结，不晓得。所以你为什么不像比照美国，通通透过 RPM？ 金国伟，不好意思，时间已经超过，没关系，分钟了。今天哈，最重要是透过我们的询答，人家就知道你们准备好了没。人家就知道你有没有办法回答我有问题。人民现在聪明的不得了，媒体也聪明的不得了。如果你们这个问题都没有去研究过，也没办法答复，也没有办法做的话，那就是难怪人民会越来越担心的原因。我只是透过我今天的询答展现你们的态度，那让你们了解人民的意愿跟看法，现在对人民进党政府观感。我只是怕你们这些人被拖下水，我只提醒你们注意自己的形象。好，那我想资讯的公开应该是我们在努力的一个方向哈，而且在这次事情上面应该也会做很多资讯的公开哈。好，请大家请回。哎，好，接下来是廖国栋委员不在，那接下来是杨耀委员。谢谢主席，主席，我请一下何次长。好，请何次长。还有江署长。哦，江署长。委员好，次长好。次长，目前日本福岛五县的食品，各国开放的情况大概是怎么样？跟委员报告，基本上有针对特定县市的产品全部。不准进的，那有中国大陆跟我们，只有中国跟台湾。对，然后韩国是有一些部分的县市，但是它有特定的产品这样子。所以全世界就只剩下中国跟台湾是全部进的，就是针对它特定的县，就是刚刚今天大家谈的福岛的那五个县，对。所以你们就考虑即将要开放。不是，我们主要还是说，按照我们所有跨部会农委会陈副主委一起所谈的，你针对特定的县，但是它只要是安全的，就不要用地域去考量，而是按照它的风险高低，所以比如说野生的，对，可能会像韩国，类似，对不对？对，就是特定，特定就是高危险的东西，我们还是禁止。对，然后一般性的食品，对，开放。对，就是日本本身它不准卖，当然不可能进来。然后是只要我们认为它是有高风险，比如说刚刚特别提的是属于野生的野生类的，还有包括婴幼儿的比较敏感性的，我们大概都会做特别的一个决定。因为我看行政院发言人哈，大概有讲到说我们对这个议题大概会参考。在国际规范下采取科学证据哈，作为食品安全的依据，好，这样子的概念是对的，所以有没有可能在就是说，因为它要有一个科学标准，你们有没有可能召开相关的公听会等等？跟委员报告，基本上我们跟农委会在过去一段时间。相关的民间团体、消费团体，我们都有去进行拜会跟沟通，还说明我们这次大概初步勘查的一个状况。那另外一点是，如果未来有任何的一个调整，它必须是安全无虞的条件之下，我们才会做后续的一个动作。对，当然，我提这个意见哈，最主要就是跟卫福部。沟通一个观念，就是说最少必须要有一个资讯的充足性跟公开性，好，然后经过大家的讨论，这样子形成出来的政策比较不会有太大的阻力，好不好？所以我们在
一般来讲，如果今天是已经调整，有公告也有两个月的时间会这样说的。那另外今天针对所有去日本的一些勘查的报告也上网公告，所以我们都会秉持一个透明公开的讯息，让所有民众都了解。对，那查验的部分可能大家讨论很多，那我这边还有一个，除了查验以外，以后假如说真的政策形成，然后也开始进口这福岛这五个县的相关食品的时候，一定要把产地标示的部分做到非常的确实，好，绝对不可以有造假，滴水不漏，也绝对不可以。对对，因为最少就是一定要让消费者知道，我购买的是这个区域的食品。市长，这个部分应该不难。没，我们过去发生以后才会所谓的双证。那从双证以后，我们就没有再发生有类似伪标或者是贴标签事情。那早上也有委员建议说，要跟日本说明清楚，不准用粘贴的方式的一个展现。对，那民众绝对可以从他查询，甚至我们可以建立检举专线，说如果说有不是从边境真正进口来的，而是民众去日本旅游采购来的。到了检举稽核的部分，就太慢了。我们应该要再抢先。当然是边境的部分做。我现在讲说，民众他出去吃头啊，他会买一些，然后架底下的所谓还有舶来品店啊、什么店那些的。我说连那部分我们也要特别去注意。好，今天还有一则新闻是有关低温运送冷链运输的问题。我大概也借这个机会跟次长和署长做个沟通。据新闻的报道是这样子就是说，低温宅配对四家主要业者做一定的调查，发现冷藏运输符合标准的不到四成，冷冻的合格率只有2%，这是一件很严重的事情次长、署长，对不对？是。现在有没有具体的法规可以规范啊？稽核啊？我们有 GHP 的一个规范，就是作为运送过程中一定要确保它是符合标准的规范。有，可是那假如有，就表示你们平常没有在启动稽查的机制嘛？我们才会有这么离谱的数字，市长对不对？我们过去也曾经都有逐年进行，也查到，比如说运输业的收货站的冷冻的库。我们也查过44家，不合格有16家，当然查到不合格就要辅导。但今天媒体报道的重点是在说，是运输业者那个运送车辆的条件。对，因为运输业者车辆的条件，就会直接影响到食品的当然安全跟品质，对不对？我举一个例子，譬如说我澎湖的渔获，事实上，透过很多低温宅配到台湾本岛。你假如说在配送的过程这个部分，你们相关单位不做严格的稽查跟控管，到最后可能会变成是澎湖的海鲜有问题，或者是云林的猪肉有问题，这个对产地非常的不公平，对消费者的食品安全也的影响也非常大，对不对？所以我原本一直以为说是没有具体的法规范，那假如有的话，市长、署长，你们可能真的要不能一年检查一次啦，一年检查一次，太漠视消费者的。那我们会不定时、不定期在路上或者是店对前面去抽查，对，一定要不定时的抽查。你一年定期检查那个都没什么用啊，好不好？好，因为他那个车辆的运送，而且要跟业者沟通，就是说你原本开出去的运输车可能冷藏冷冻的设备没有问题，可是在运送的过程他操作的流程可能对他已经出问题了，就必须要停止，好不好？好，这个要去沟通啊。好，我们会跟地方一起来就这件事情加强他的一个稽查的时效。好，署长先请回哈。健保署李署长，好。我们当然今天也要来讨论一下
来讨论一下健保的分级以及部分负担的调整哈、嗯。目前健保署的想法就是希望为了落实转诊制度，所以假如说你是经过转诊就医的自部分负担的部分要调降，对。然后假如没有的，就是要提高，对。欸、我简单请教署长一个问题：收费是造成一般民众不遵循医疗制度转诊的主要原因吗？我想，假如是以实务上来看的话，其实是目前台湾医疗生态哈，就说。当然我们就医方便性是一回事啊，可是问题是医界自己也是要做适当的调整，所以就是医学中心，我看收费并不是当然并不是最主要的原因，对对对，信赖感才是，是，对不对？对对嘛，对。那我基本上并不是说绝对反对去做这样子的调整，嗯哼，这样子的调整看能不能解决医学中心人满为患。的一小部分、嗯哼哦，我倒不反对，我只是必须要跟次长、署长说明，这个不是这个收费绝对不是造成原因的最大因素。对，好、哦，最大因素还是在于大家只信任医学中心，对不对？而且医学中心的就医也方便，便利性也够。嗯哼，好、哦，我就这个部分我讲我就。只跟你们讲这个观念，他、啊、希望你们还是必须要去建立一般人对于相信小病在诊所就医会比在医学中心就医更快速，而且一样有效果，好不好？好，这个观念你们要去那个，我可能还是要探讨一下哈，就是因为你们现在要调整嘛，要调整这部分负担的部分，对，我们目前。离岛偏乡、嗯，因为医疗资源严重不足，对，所以他的居民是免部分负担的，对，这个政策会不会在你们调整的时候改变？不会吧，因为这个我想偏乡跟离岛，我一直跟委员报告哈，也是我自己觉得说，政府是有责任照顾这个台湾的这一个又像包括弱势的人的那个医疗的权利。署长，我希望你能够一直记住哈，就是说。就说你刚刚讲的，好、哦，就说，政府确实必须要保障离岛偏乡居民的就医权利。对，好、哦，你想想看、哦，就是说在都会区、嗯，其实它可选择性非常多，嗯它从诊所到医学中心都有。我上一次听刘建国委员讲，他说，云林就到区医院，嗯。他非常的不高兴，可是我非常的羡慕啊。嗯，我在澎湖是只到区医院啊，对不对？好、嗯哦，所以除了尽可能的增加离岛偏乡的医疗资源，保障他们的就医权利以外，嗯哼，免部分负担的部分，不可以做调整。好、哦，这个部分算是还给离岛偏乡居民的一个公道而已了，好不好 ？OK， 好、哦、好，谢谢，谢谢主席，谢谢委员，谢谢杨委员。接下来是吴志扬委员不在，那再来是郑天才委员不在，江启程委员不在，那接下来是钟嘉宾委员。主席，与会的委员先进，列席的政府机关首长官员，会场的工作伙伴跟媒体记者女士先生，大家午安。那么有请何次长跟李署长。好，委员好。何次长好，次长本来以为是部长要来的，听说身体为恙，由您代劳。好，那也是可以啦。那请问次长，我所知道您也担任过卫生局的局长嘛？是九年。对，也是医师嘛？是。我想我这一辈子大概没有机会成为医师，但是有可能成为病人，而且机会蛮大的。那以我的健康状况呢，大概可能是伤患的机会居多，所以呢，我想跟你请教一下，就是刚刚延续着杨委员关心的急诊啊，那个外伤的部分啊，就在两个星期前，在这边我也受了伤哈，只是没有去验伤而已哈。那现在我们现在的外伤照护系统啊，大概呢，我从台湾外伤医学会的简理事长那边知道，
我想这个您都懂嘛，哈，这个领导系统发展财务支柱，那我不懂没关系，你懂很重要，因为以后我外商了，我需要靠你们哈。那么在这样的一个现代外商照护系统之后，我要反映一下我们屏东的状况。在我们屏东呢，目前呢，在高雄有三家医学中心，屏东没有半家。那在高雄市跟屏东县所有的救护分队，我们卫生消防局的救护分队呢，都会互相的支援。那么包括了其他42家医院。那我过去啊，常常在我们乡亲呢，都有告诉我啊，在恒春半岛，如果你有外伤的话，通常救护车来是五一啦，啊，没啊，就是某一啦，过了访疗之后就没胡啊啦。所以我们非常重视呢这个急外伤的医疗。那我们看哈，那接下来在我们目前的这个情况呢，有一个很特别的一个研究报告，它统计了2009年到2011年呢，屏东县境内急救责任医院转入高雄长庚的住院外伤患的死亡率啊，他这里面说哦，如果是经过我们屏东县医院转诊的呢，有2.7%的死亡率；如果是没有转诊的直接送的呢，就是1.4%。市长，您当过卫生局长、署长，怎么回事啊？为什么经过转诊的时候死亡率较低啊？较高啊？我们就不讲分级医疗吗？原因出在哪里？跟委员报告。基本上会转诊的严重度比较大。好，所以人家是这样的哈，这个报告他说了，他说这些外伤病患呢，和高雄长庚所有的外伤住院的受伤严重度没有差别，但是转院的病人有较高的死亡率，通常有好多原因，最常见的包括外伤病人在现场的处置跟减伤分类不正确，以致没有办法送到合适的医院。或是在医院处置太久，延迟将病人送到应该有的急救医院。不管是哪一种，我是觉得如果以此来苛责我们屏东县那么多家的医院，我们屏东县目前有这么多医院，就是急救责任医院、平基、国人、保健、仁爱等等等等等。你看平基加护病床数不够，国人健保给付低，造成人力难求。保健他说夜间呢，这个心外以外呢没有专科医师支援。我想这些问题林林总总，署长了解。市长，您可能在高雄县、高雄市，你也了解有这样的情况。那请问这些问题要怎么解决？就是刚刚讲的，现场因为没有适当的减伤分类，或者说它受限于现场急救医院它的一个人力或其他的因素不足，那造成我们转院之后死亡率反而较高，怎么办？确实，在整个的过程中，如果疾病都是一样的，那如果比较起来，屏东所转诊的伤患的这个死亡率是比较高，那就是因为在运送或者转送的过程当中比较延迟哦，这个比较久的时间是有相关因素。那过去在卫福部还有包括跟地方卫生局有成立所谓的紧急医疗救护网，是，所以包括刚刚您所谈到的平基也好、署平也好，都有跟比如长庚或者是高雄的荣总，我们都知道一个互联网啊。但是问题它上面就是就近必须要加强，比如说把平基。变成重度的急救责任医院，加强他的能力才是真正要去考量。市长，我想你要马儿好，就要给马儿吃草，后面有草的在后面。李署长，想请教一下，我今天同样问题，我请教过我们在场的专业委员哈，林济林医师哈，他说啊，参加的不高啊啦，那些急救生医师他要在更多的资源，几乎没有可能啦。那我想到一个啦，就是我们都当过兵啊，你知道吗？国军医院哈。国军的医疗啊，最厉害的就是什么？抢救这些急性的外伤啊、外创伤，对不对？对。那你知不知道我们南部有多少国军医院？有这么多啊！高雄国军总医院、冈山分院、左营院、屏东分院，这些国军医院呢，有没有被纳入来做这些急性外伤的一个负责的部门？有没有？这个不晓得，因为你健保署，你负责民众诊疗，市长这个有没有。这个急诊的相关配置是医师司负责，我们请医师司。医师司在呢？哎，哦，市长，哦哈，哦，市长不在了哈。对，市长今天有邀功。来，记者您说。那报告委员啊，那基本上我们透过紧急医疗分级评定啊，就是把那个医疗就是急救责任医院分为一般级跟中度。我先问你，国军有没有被纳入？他基本上，如果卫生局把他指定为一般级的急救责任医院，就是好。我想在您的部分，你大概没办法讲很多。那市长，其实我今天本来是要跟部长跟署长讲的哈。其实目前我们台湾有一个非常大的医疗能量，就是国军，他们的专长就是在战争的时候伤患的救治。那平常没有战争的伤患，那他救什么？车祸啦、意外事件。但是我们过去民众的习惯，
啊，国军的哦，这我害头啦，干嘛讲上去无一点五一五一啦哦？但是我是觉得卫福部应该严正的来思考，跟国防部经济局来思考一下，有没有可能未来我们这些急救的哈、哦，把这些军医院纳进来，尤其让他专责来主政，因为他靠的是国家预算的支持，不是靠健保署的给付吧？是不是这样，署长？我想这部分没有，因为在过去高雄这个国军总医院，过去的802啊，那他们有一个这个军政大楼，也就是以救护为主，那同时在上面有直升机可以停机的设备都。但是我想现在大概一般民众的急性外创伤的救治啊，大概很少动用到，除了海鸥直升机用运具之外，没有用他们的医疗能量。所以我这边呢有提出一个提议哈、哦，请次长，本来要请部长哈、哦，能够指定次长跟署长和144的司长呢共同来谈一下，我们是不是至少每天有一个区有一个外伤小组？那目前呢，我们的急诊主导啊，是不是可以有一个外伤的系统分摊？那至少一个外伤小组呢，做一道防线，这当中呢，把国军的医院纳进来。那当然呢，可能外伤小组的给付的点值哈、哦，是不是跟医院的其他的健保的一般的这些医疗诊患把它分开来？署长，我知道你在点头了哈、哦，但是呢，让你再想一下，不用现在给他，还是你还有答案呢？我觉得委员的想法很好，因为前几天我去国军桃园总医院、哦、去演讲的时候，我发现他们整个体系就是万一有发生状况，他们就会整个一个群组在处理、啊哦、所以我觉得说刚刚委员提的这个想法事实上是完全跳出我们传统的想法，我觉得是很值得我们去参考的。好，那在你署内你可以做的一件事情、哦、至少呢我们过去啊，在2005年的时候，国建局曾经比照台湾炎症登陆的工作，推行过台湾外伤登陆的工作，是不是请卫福部也可以考虑编给一些经费，给我们这些第一线在做外伤急救的医师做一些登陆的工作？至少未来在管理上，因为你现场有登陆，未来我们才把它去追踪去管理，可不可以考虑一下？这没问题，因为很多外伤科医学会的医师都很热心，不管是从转诊资讯上去能够尽速的找到适合的医院有救治的能量，他们都有参与到我们部里面相关的一个研究计划。因为这个经费不多啊，几百万而已，所以请我们卫福部呢未来优先考虑，好不好？转给医师师就这方面做充分的考虑。好，那会后我再跟署长跟司长哈请教，好不好？再安排个时间。好，谢谢委员，谢谢委员。好，谢谢钟委员。那接下来是陈莹陈委员。哎，主席，请次长跟次长、副主委，陈副主委，委员好。次长好，副主委好哈。哎，委员好。早上有不少国民党的委员开记者会表示哦，就是在核灾食品将解禁，然后国民健康要倒大霉。那根据了解哦，就是在你们报告也有提到嘛，就是在这个日本福岛县食品管制措施不变，是这样子没错吧？是。好，那其他这个千叶县等四个县哦，高风险的这个产品，像饮用水、婴幼儿奶粉，还有茶类产品以及野生水产品，也是维持管制的嘛？是。好，那我想在这边哈、哦，可不可以麻烦你们再重申一下？到底就是说这个福岛的食品目前它是没有解禁开放的。跟委员报告，我们很乐意在这里重申一次，针对福岛的所有的八大食品，我们维持目前的一个政策，也就是说都没有针对这八大食品做任何的开放的这一个决策。这是所以跟我们今天早上看到的报纸上面的大标题是不一样，不是很，他们那个大标题不是很精确的啦。是，福岛是没有开放的嘛？福岛的八大食品完全维持现况，没有开放。我们今天在这个委员会开完之后，也不会马上就开放了嘛？你可以做这样的保证吗？跟委员报告，是因为我们今天在一开始就有来说明说，我们是到委员会里面把政府所掌握的第一时间的所有的资讯，以及八月整个考察款的资料，那在这里跟所有的委员做报告，那也顺便把所有的这样的一个这个议题的风险沟通的过程来到委员会，所以不是说今天委员会开完之后，那我们今天就做决定，那我们相关的一个最后的这个
整个管理措施的调整，还是会视这个风险沟通的结果来再来做一个最合适的一个调整。我想在座的每一位，没有人愿意吃到被辐射污染的食品，所以本席在这边也会严格来把关，好，不会轻易让你们就开放福岛的食品进来台湾。好，那我想大家也都会担心哦，就是说，即便你们重申了这样子的决心哦，但是政府到底有没有任何的配套？比如说刚刚也有提，也有人质疑啦。这个稽查人力不足啦，产地标示诈骗等等的问题哦。那本席要请教你们，到底面对这些担心，你们的配套到底是什么？我想要跟委员报告，因为今天国民党许多委员在质询这两个议题，好像是我们要把所有的日本食品一次全部的开放才会造成这个问题。我们今天所报告的整个调整改变的方向里面，就像委员刚所说的，福岛全部维持现况，我们甚至还针对14个县里面的一些可能的野生产品，我们也做了一些所谓的更严格的加强管制。我们唯一是针对的是4个县里面的一些部分产品，那让它输入，然后做所谓的双证。因此，以日本整个全国已经有进来台湾的42个州县，再加上这4个县的部分产品，其实它会再进来的量，我认为自己出估大概应该不会超过 5%， 所以这样所造成的一个人力，不是说我们要倍增。我想这第一个说明，那也特别跟委员报告，因为早上没有时间说明，是我们明年在当初总统的食安五环的预算里面，我们明年的所有的各部会的食安预算是增加了 50%。那这 50% 里面，其中有一个就是要来执行10倍检验。这10倍检验里面，之前总统也要求我们盘点所有的检测的能量，那我们这个检测能量是够的。我应该要跟委员再次说明，检测不一定是政府部门自己用自己的人力来执行，我们只要有编列的预算，全国的各个大学还有民间团体，他们的检测能量是够的，所以我们才会跟比如说刚跟何市长讲说，我们保证100%是这样的一个食品，日本食品的进来绝对都是安全，而且是符合标准的。所以你刚刚讲到双证哦，其中有一证是日本那边的标示吗？各位报告，所谓双证就是一个产地证明，一个是辐射检测证明。是，那刚刚也有提到，就是说这个产地标示诈骗的问题，刚刚讲那么多。那个在处理这样的一个，在去年2月的时候发生，是我们在边境查验的同仁看到说用粘贴的，那查到的是千叶县的产品，它伪装成是东京都的产品，所以经过这样子，我们才要求说以后都要双证，而且从此开始我们就是加强这方面查，到从那个时候到现在没有再发现有类似的状况，所以双证就可以杜绝这个诈骗的问题了。对对，那当时就是事后再推动双证的意思。好，我另外要请教一下，在座哪一位可以解释一下什么是 RPM？ 我们请原能会的副主委。我们这边不适合慢慢走，好，谢谢。好，委员 ，RPM 是这个以门框式的辐射检测器，所以像货柜进出的时候，它检测它有没有辐射值。那是一个，比方说我们有对于钢铁啦，还有一些其他的物质啊，主要是这个，所以并不是很适合做食品，是很微量的。所以我们是有别的仪器，像纯者是半导体侦测器啊，这个是在我们的实验室里面是用这个来检测的。所以你再讲一下那个另外的仪器的名称，纯者半导体侦测器。那这是对于伽马射线有没有简称？那个它的 abbreviation？ 哎，这个是我们实验室内。那我们这次到有同仁到日本，也是看他们是不是用什么精密的仪器。也的确在这个在农产部门都有这种仪器来做那个辐射的辐射侦测。你们委员会认为说这个 RPM 是不适合用来检测，不适合检测食品。食品是因为它微量，还是就是食品不适合？因为它的那个它是货柜。那我们这个卫福部送来的都是一袋一袋的，这个逐袋检验，所以卫福部在过去都会送来。但如果是被要求，如果是大批的话，就合适吗？不
会，食品怎么进来的？应该不是有，不会任何。各委员报告，主要我们是逐批检验。那你刚刚讲的 RPM 是类似，可能怕说这个钢铁是有辐射钢筋之类的。因为是这样子哈，不是我个人要提出这个问题，因为前面卢委员有一直在提这个，包括他在记者会也提这个 RPM 的问题。那他认为说据他的表述，美国都用这个来检测食物，所以台湾应该也可以比照办理。但是因为我是第一次，我是听记者会看到这样的资讯，然后刚刚质询坐在这边听到这样的资讯，所以我想请你们好好解释一下，到底 RPM 这个资讯是有引用错误，还是我们美国行，我们台湾不行？刚刚卢委员在质询的时候，我也特别说，我要先了解他做的目的是什么。如果依我的认知，你要检查是货柜整体这样扫过去，你除非那敏感度很高，或者其他它的剂量是比较高，你可以侦测出来。可是今天我们针对食品，可能它的剂量比较更低，那比较更要有精细的方式。你货柜隔了一公尺、两公尺，这个作为细节上，我不敢马上跟他回答说，那个美国做的目的是什么？但如果是好的方式，我们当然可以去做一个采纳。但如果说我们现行的方式效用是比较好的，当然我还是维持现行的效用的方式、啊、我觉得这样好不好？因为哈，今天大家都没有提出一个相当的一个证据跟证明，那我是不是麻烦你们回去准备一下资料？好清楚的告诉我们 RPM 到底能不能做。我们把它当成 Q&A 放在我们的网站上。对啊，不然在原能会那边也帮我们做一个详细的评估。如果真的不能做，然后被人家拿来这样大肆宣传，那也不太好。是。好，所以拜托你们，好资料赶快寻找一下。好，谢谢。那原委会请回哈。我上周有这个针对了这个中药材抽验比例有提出质疑。那依规定抽验率是可以达到2%到50%，但是呢，104年的中药材的进口量来推估那政府的这个抽验率竟然是低于2%啊。那如果这个像卫福部食药署曾经表示说，民众每年大约吃掉5000万个月饼，是相当2000座101的这个大楼这么高。那如果这个，但是去年的这个中秋节的稽查是1200件，1200件的稽查量跟这个2000座的101大楼，这样比例算是高还是低？抽验率这样子可以被接受吗？这部分我们是不是请食药署来说说明？可以。报告委员，那个2000座101大楼是每一个月饼这样叠起来的。那我们在做抽验月饼的时候，就不会那么高了。是，在我们做月饼抽验是源头管理，比如说它的面粉、它的所有的馅料，我们是从馅料这个方面做，不是一个一个月饼的去做抽验。好，那在我们过去几年台湾有很多的这个食安的问题那我们过去呢这个反省过去这个政府做的这个抽烟能量不足，那小英政府也提出这个食安五环的这个改革方案来因应食安的问题，其中第三环就是要提高查验能力就是十倍查验十倍安全，那现就是把这个现行政府的这个查验率通通把它提高。那不管是来自食品或者是产品的输入基于我们国人的这个健康的第一原则，边境查验是很重要。那我们依据卫福部的食品相关产品输入查验办法第八条，抽批查验可以分为一般抽验。一般抽批查验，抽验率大概2%到10%，还有加强抽批查验，抽验率大概20%到50%。那请问卫福部，你是决定是要采取一般抽批查验，还是加强抽批查验的依据？是什么？基本上我们是做一般，如果查到曾经有问题的，当然会加重他抽验的比例，变成更高。刚刚第二个谈到的20%到50%嘛。所以像日本这个部分，我们就是逐批检验，所以每一个产品它的风险高，我们当然就是加强。我想这样，最后我再确认一下最后一个问题确认一下，就是说，那你们报告中有表示，就是说要修正加强这个日本食品输入时的一个查验标准从采这个从严认定。那这个九大类的这些食品当中呢，输入时将采这个逐批查验。那剩下是采抽批查验，但是因为要严格加强这个管制日本食品的输入所以这边的抽批查验，你们是指加强抽批查验吗？
不是，一般来讲，如果是高风险的那个产品，我们水果、蔬菜还有其他的肉品之类，我们当然是逐批检验。但有些是加工的，加工的就是采逐批抽的方式，还有一些是食物器具，器具不是食物，是碗盘啊，一些罐子之类的。好，那个生效细节我们好，我们资料我再补充给委员。好，谢谢陈委员。接下来是林德福委员不在，那接下来是邱志伟委员。谢主席，我想全部都上来好了。全部都上来。卫生部、卫生福利部、何市长、还有外交部、外交部代表、经济部代表、农委会代表、渔农会代表，然后经济部委员好，渔农会好。今天的会是针对第九届第一会期啊，慰安委员会做的决议，要到请你们到日本去做实地的这个勘察嘛，哈。所以你们在8月21号到29号，就11道去这个有5个部会，还有2位专家学者，其中一个是食品安全专家，一个是医师。好，我想了解一下各单位的层级，卫福部是谁代表的？是我们食药署 FDA 的研究红研究团担任团长，他今天在场。哦，农委会呢？跟委员报告，农委会是我们农粮署的中区的分署庄分署长，那他是副团长。那渔农会呢？报告委员，渔农会是由环境侦测中心检认技证一位，还有就是我们辐射防护中心的他们都是这方面的专家。对，还有辐射防护防护处的外交部技证。报告委员，因为是技术团队，外交部是驻日本代表处就地派员，所以没有从提供行政派员嘛，哈，没有。经济部也是这样子吗？是，经济部也是当地经济组派员。所以实际上，只有卫福农委渔农会是由国内派去。那两位专家，一个食品安全专家，一个这个医师是哪方面的专科的医师？他是双和医院核子医学科的主任。好，核子医学科的主任。所以你们去的地方包括舞蹈5个县都有去吗？是，我们请团长就这部分给委员补充。团长是不是能说明一下？好，报告委员，除了5县市之外，我们还去了埼玉，还去了东京都以上。所以你们有跟他们主管政府，然后消费者团体，跟他们专业医师进行座谈，也到生产基地去看嘛，哈。是。所以才会有今天这个你们所谓的报告出来了，哈。是。主要对口团长，您是农委会了哈，卫生福利部食药署，所以你是食药署代表这个卫福部担任团长了哈。那5个部会对你们今天写的专案报告都有充分共识吗？是，因为我们每一天晚上大概都工作到12点，甚至有最晚的是到凌晨2点。从回国之后到现在啊，3个月不是在当天，就是我们21号到29号的时候。所以跨部会已经有达成共识了哈。是我们所有的报告在当天都是查核报告，就是在当天写的。好，那你这边提到日本政府，日本政府主要的对口单位是哪一个？对社本部吗？我们接待我们的是农林水产省的长野市长。所有行程也是他安排的。日本交流协会有协助。所以你今天的报告提出一个很具体的 proposal 了哈，未来怎么调整，可能调整的方向了哈。我想我的原则是这样子：料敌从宽呢、啊，遇敌从严呢、啊。粮食安全也是国家安全的一部分呢、啊。而且粮食安全它牵涉到所有台湾人民这个食的安全，所以当然是要料敌从宽，遇敌从严。所以你在这个开放的过程中一定要形成这个专家团体的共识，消费者团体的共识，所谓专家团体当然是核能专家、医学专家、食安专家嘛，消费者团体的共识是你要做全国性的普遍民调。因为普遍大家对政府啊，长期以来累积的不信任感慢慢增加，所以你要让全民都能够安心，政府做的决策绝对为民众的安全做到100%的把关。所以今天为什么连在野党有那么多的疑虑，甚至连执政党也认为说这部分应该要很严谨的规划，要很慎重的面对，
所以你现在连具体的时程都已经，具体的方向都已经拟定出来了哈。我想请问一下团长，或者是何市长，有没有面临到来自这个日本的压力，或者主委？请副主委回答好不好？有没有来自这个日本的压力？我想跟委员报告，刚刚的赴日的考察团，他这个是一个完整的考察报告。那跟今天我代表五个部会的一个专案报告，我想我们是有参考这个考察团的报告资料。那我们的五个部会是有密集开会讨论过以后，那才会有做今天这样的一个。所以您的决策的依据是这份考察报告吗？哦，不是，不止这一个部分，我们还有参考用。这个是一个最基本我们需要的一个基础资料。因为、除了这个调查报告之外，你们实际上还有哪些是这个决策的依据？我们有很多的决策依据。我们所有的，是包括日本国内本身，从2001发生到现在，它的中央对策本部，就是它的类似我们的行政院，他们所做的这些努力，跟各部会做的，以及各都道县所有的这些针对辐射可能食品的这样的一个影响，跟它的政策制度，我们有完整去参考。我们不只是参考日本国内，我们也参考了全世界各个国家在2011。福岛事件的时候，他们所采取的管制措施跟现在他们做了哪些的调整？那跟委员报告，其实这些的国家都是往所谓的风险性的产品去做管制。那我们参考了这样的国际规范，更重要的是，我们参考了国内卫福部跟农委会检测所有日本食品，在过去五年进来没有一件不合格。那我们有充分的这些资料以后，那我们才做所谓的这样的建议。那您刚刚提到说有没有什么压力，跟委员报告，我们完全没有压力。尤其是我来自学术界，刚刚卢委员说，那我们以前如果在学术界坚持的，那我们心中那把尺到现在还是一样。这一次的不是所谓的开放，而是针对真的是有可能是高风险的，我们做了管制。这在以前马政府时代是没有的。我们有我监督的标准跟尺度也是一致的哈，是就是说这个食安问题跟核能问题是一个非常专业的问题，我当然是外行，所以我们应当相信专业。可是专业你要更多的专业的累积，比方说你这一次去，如果可以的话，为什么不多增加一些这个核能专家，或者是这个核子医学的医师？好，现在只有两位去嘛哈，那回国之后你应该召开这个更多的这个公听会。邀请这领域的专家来共同为这份的你们调查报告提供一些意见嘛？这个方面有做吗？跟委员报告，我们有持续的在跟所有的团体沟通。那在这一次里面，我们也特别报告说，有没有可能是一个两阶段的方式？也就是说，这六个月里面，其实它是一个暂时的一个管制措施调整。这个六个月，我们可以绝对做很多，包括您所建议的这些找更多的学者专家，甚至我觉得今天早上我也特别说明，因为福岛核灾之后，它所引起的问题不是只有食品，它引起的是全球各地针对核能在使用发电的时候所共同关心的那些议题，更需要去投入。所以今天的重点不在于说日本的食品的管制我们做调整就结束了，反而是它后续的福岛那些灾害。所以我们很乐意跟很多的民间公民团体，我面对的是一个风险了哈，是，所以你风险评估已经完成了嘛？就行政部门而言，风险评估这个阶段是不是已经完成了？跟委员报告，如果是针对所谓的每个辐射的标准，要不要去定所谓的风险评估这个部分，是因为已经有完全的标准，而且这个标准是几乎是全世界最严格的标准，所以这个部分就不鼓励下来风险评估啊，就不需要所谓的风险评估。风险评估已经完成，接下来你要做风险沟通嘛，哈，是风险沟通，你要让所有的不管是这个老百姓也好，专家团体也好，消费者团体也好，知道你们风险你们已经可以控制，所以叫做风险沟通嘛。对，这部分我觉得你们做的不太够。所以加强跟社会对人民的风险沟通，让人民的疑虑可以降到最低，增加人民的信任感。那你后面做好后端，如果要改变这个做法，改变策略之后的风险管理，所以这三个阶段很重要。所以觉得你好像从苹果风险评估之后，你要跳入风险管理、风险沟通跟社会各界，我觉得做得不够。很多人因为这个专业，所以容易受到误导。因为专业，他可能没有办法概括全貌，所以你应该有更多的专业团体，更多的这个医师或者学者帮你们背书，帮你们这个做政策辩护啊。
同意。所以我们今天来这里就是在做风险沟通，我们的风险沟通绝对是不足，我们很乐意，绝对要在这个部分再加强。越好做的越多，那你风险管理越容易掌握。好，谢谢大家，大家辛苦了。谢谢邱委员。接下来是严宽恒委员不在，徐真卫委员不在。那接下来是邱泰元邱委员。主席是不是有请何正士？好，何次长。还有署长好。李署长。李署长好。谢谢。委员好。首先因为时间虽然很短，但是还是要对两位大教授哈，愿意投身在公职为国奋斗哈，为国家努力感到最大的敬佩的哈。那我想我们都很清楚，强化基层医疗哈，今天讲分级医疗，谈分级医疗方面的事情。基层医疗保健越强，人口的健康表现越佳，这是世界卫生组织统计100多篇论文出来的一个结果哈。那也可以减少住院，也可以减少专科跟急诊医疗的利用。所有的世界先进国家的趋势，都已经把照顾慢慢的移到社区了哈。那 WHO 最近的一个提醒哈，现在这样哈，就是我们所有的医疗照顾哈，那个这个图还是给大家介绍一下。好，我们左边这个图，各位可以看一下哈。当1000个人有症状的时候，大概只有1个人会到大医院来看，大概会到这个地方来看，所以全部大部分都是要靠健康的提升、自我照顾，还有基层医疗。这是一个先进国家，只有这样的国家，只有这样的制度才能够永续发展、永续的经营，用最有效的方式来处理哈。所以世界卫生署的提醒说，所有的那个照顾要从专业到自我照顾，同时社会层面的因素也很大。谁最了解一个人住在他的家庭的生活，站在社区的生活是谁知道？应该就是社区的医师嘛。这个也合乎社会层面的一个指导。你知道到台大医院，好，在我们在看门诊。一个病人突然闯进来，你也不晓得他从哪一个社区来，你要花很多的精神去了解他，他出去以后是怎么社区来照顾他，是非常没有效率的。这是 WHO 提醒我们，如果你能够知道他来自哪一个社区，等出去以后在哪一个社区在社区怎么样照顾，你的诊疗会比较 effectiveness。那我们国家在这几年来，其实在第6级、第7级、第8级的医疗网都一直强调我们分级的医疗，各级医疗有它的角色。第三级的医疗当然就在急重症，第二级的当然就是区域地区医院，当然就是负责跟基层医疗负责健康的维护、疾病的预防等等的，包括在宅医疗哈、临终照顾。那我请问一下那个市长好了哈，不想您在政策方面有没有更积极来促进这样的一个分级的医疗整体性的，简单一下。基本上从部长多次召开高阶会议，其中这个分级医疗跟要保护整个医疗体系，尤其是重症交互照护是最大的一个目标了。好，我想我很希望找机会可以到大部啊，或者大部有计划可以随时我们来互动，来跟你请教。当然，那署长在是专家，署长在那个健保的体系方面有没有办法促成这样一个比较合乎未来世界潮流的分级分工合作的一个体系？好，谢谢委员哈。我想委员来自于大学医院哈，大概也知道说，其实我们在大学医院的医学中心，差很多次专科都是变成相当强势嘛。那我一直很认同，就是嘉义体系的那个对整个国家的医疗是很重要。所以目前来讲，健保来讲，就是我们会针对，就是说壮大基层哦，不是口号，而是说部长也有批示下来，我们要投入一笔经费给这一部分给那个基层来讲哈，包括跨表啊，当然是说之前的时候提到那个减表的部分是没有去执行哈，这是我们对基层来讲是强化。那至于医学中心的部分的话，
部长特别指示说，我们目前就是说，假如在那个就是初级照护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它降到比原来的95%以下。好，所以谢谢，因为今天我已经在跟聆听您讲过很多次了哈。那我想我也很希望有具体的一个策略，完整的策略，而不是说突然发生一个突然拿一个策略了哈，一定要整体。可能整个部门都要去研拟一个完整的措施、啊，但是我还是要提醒一下哈、啊，部分负担的事情，我们都知道，在健保法第43条，很早就有说规定要，分别到不同的直接到医院的话，譬如说到医学中心、区医院、地区医院要分担费用50%、40%、30%，那么多年来，这也是医界一直说，为什么政府机关明明知道有这个条例还不去做，有点违法了。不想再做，当然各两位都是算比较新任没多久了，但是我相信你们在医界都是权威嘛，也知道这个问题。你们觉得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问题，一直没有办法执行？原来当时很多医界大佬跟社会各界认为这样子才是让我们的健保永续经营的一个制度，为什么做不下去？为什么没办法落实？好，谢谢委员。我是觉得说，其实这有时候是我们常说一句话，积弊已久啊。好，因为整个我们台湾的医疗制度，其实我们年轻的时候刚生出来的时候，其实那个基层做得很好，到最后医学都一直发展出来，那牵涉到很多财团法的医院。那个、司长，我们能够当官员的时间或为民服务的时间，不晓得多久，我们自己都不知道了。不能积弊已久嘛，所以我们现在脚步算很快啊，除弊嘛。对，我们现在脚步就算已经算是很认真，想要去执行，要更快嘛。啊，你们要多支持，我们绝对支持，但是要更快嘛。OK， 那请问你多久的时候可以实行这个健保法43条？那个委员，你放心啦，就是我们市长是一个开始啊，好一个开始，就是现在这样调整了以后，假如说整个一个身份的变，你如果调整到这样子，然后配套设施做好，对，你就是救国救民了。对，我们会朝向那个，不过但是配套措施要做好。我们来看一下哈。好，当然现在要涨的比例，其实你们也很体贴了哈。地区医院跟基层医疗不变，所以它其实原来在社区社区的好病医，厝边好医生看病先是无影响的啦哈。所以这个有没有配套措施哈？你有没有宣导？民众知不知道？好，知民哈。我想就是最近已经是陆陆续续，整个媒体他们都有一直你哪边包说什么包都要出来，一定要宣导看基层医师才是对民众最好的。对，这个月底应该是差不多。你看在台大医院看我帮你全部看，一个基层医师也可以这样看，只是你们给人家的粮草比较少而已。好，比如说看一个感冒在医院大医院可以到1700、1500好了，在诊所你给人家500-600块，对，那油啊当然开不出去啊。啊，你讲跨表那无效啊，你的那基层总额就是那么多，跨到最后也是某些专科拿去，并没有一个全人照顾的专科拿去哦。好，这是非常重要的事情。不好意思，我没有时间给你再回答的哈。因为所以未来好，我们这几年来一点要做什么，帮台湾人人有家庭医师，44条已经很清楚了，我们要做家庭医师制度。赶快有魄力的来做，这不是除弊，这是心力。哦，让台湾每一个人的家庭医师老大人去，有啥病，伫个故乡都一个好的家庭医师看，咱当家伫拍拼，咱嘛较袂烦恼故乡的老爸老母有人好顾无？哦，我希望这未来，希望家庭医师制度，还是希望两位全力来做哈、哦。好，非常谢谢。好，谢谢委员。好，谢谢邱委员哈。那我们接下来是蒋乃馨委员不在，再来是黄昭顺委员不在，再来是庄瑞雄委员不在，再来是李玉玲委员不在，再来是黄伟哲委员不在，那再来是陈赖素梅不在，再来是萧美琴不在。那再来是林俊宪委员不在，再来是罗明才委员不在，再来是赖世宝委员不在，再来是王惠美委员不在，再来是张立善委员。
好，主席，请我们卫福部，我们是何次长嘛，哈，何次长，好好来，委员好，好，那个次长好哦。我想这次卫福部跟我们农委会啊一起到日本哈、啊、去勘察报告了哈啊勘察我们啊这个五个县市的核灾食品了哈，那回来以后呢就说要比照欧美韩等国的这个做法，那针对高风险食品呢进行管制，那现在就是对区域的管制要解除，但是呢福岛暂不解禁了哈，那其他四个县市就是群马、立木还有茨城、千叶都优先要开放进口，所以今天呢来到卫福部报告哦，让所有委员了解说你们这一次呢事实上已经准备要开放所有福岛的这些辐射的食品哈、哦，所以我要请问一下我们次长了哈、哦，是不是呢这个部分我们的蔡英文总统已经确定要开放辐射的这些食品进来台湾？请次长回答一下。报告委员，就我所知，跟总统没有关系、嗯。跟总统没有关系，那跟谁有关系？跟你有关系吗？基本上，我们今天是就去日本勘察报告，还有目前的做法，嗯、跟所有的委员做一个说明。嗯。那其他的部分有农委会陈副主委、嗯，那相关的一阶段性的是由他那边在做报告、嗯。好，那你们是非常专业了哈。那今天跟总统没有关系，那跟专业有关系。所以呢，我想要请问哦，也就是说，你们去勘察了以后呢，你认为这些辐灾食品进来是对台湾人民的健康没有威胁的吗？我们卫福部的职责就是保护国人健康的这个前提之下，如果进来的食品是安全无虞的，当然我们是可以接受。那你们用什么标准说它是安全无虞的？那就是我们目前所去整个综合观察日本。四年来，他所有检测的部分呢，只要是有超标部分，他都拦截下来。那表示他出口之前，他们先做了一次检验。那我请进来之后，我们再做逐批的检验。那你们口口声声都是站在我们国人的健康，那你认为说，哎，全部所有日本的这些福岛食品，它其实可以内销啊，它也不一定要外销啊。为什么他们日本人自己不吃，要到我们台湾来呢？对不对？台湾人一定要吃日本这个福灾的核灾的食品吗？这句话听起来怎么说日本人不吃自己食品？那是不太对呀、啊，他可以内销啊，他可以内销，为什么一定要强制到外销呢？这个可能我不是我们有必要这样吃吗？我不是日本官方，我不知道。但是任何一个国家，国际上没有一个国家他东西不外销的。嗯，那没有东西不外销，但是我们现在目前检验的这个基准在哪里？是看日本的检验基准我们来参考，还是我们买方要自己来做这方面的认定呢？我今天的报告的附件里面有把全世界各国对于食品辐射的标准做一个比较、嗯、目前我们台湾算是全世界算最严的，最严的哈。好，那我想哈，我们当然了哈，要怀疑的，也就是说为什么一进台日之间哦、到底是为了要加入 TPP， 还是因为我们现在跟日本正友好，所以无论是日本核岛的这个食品要吃，包括我们台日合作渔业的这些对话，都没有办法拿到我们台湾应该有的主权，应该有的渔业权，对不对、哦、我想陈吉仲副主委在这里嘛，我想你也一直想要上来表达一下意见，对不对？好，那请你上来吧。委员好，委员刚刚非常谢谢您关心我们的渔权，我们绝对是全力争取我们该有的渔权，渔民的权利绝是排第一。副主委，你最近表现非常好了哈，因为我一直觉得哈，农委会的主委大概已经快要，因为蔡英文总统有说嘛，最好进行改组啊，因为从菜价到所有的这些啊。我们的含有瘦肉精的美猪要进口都没有看到我们主委发声，都是看到副主委在发声，所以你未来大概就是我们农委会的主委了哈。哦，跟委员报告，不是，是因为我是农委会的发言人，所以所有的农委会的对外才是我、发言人，这样对哈、哦。对，那发言人什么都清楚了哈。好，应该是。我在这里特别要讲啊，也就是不管是核灾的食品，或是我们含有瘦肉精的美猪啊，哈，农委会跟卫福部的扮演的角色啊，可以说是推来推去的哈。啊，农委会说呢，哎，所有的、啊、我们只管
他们是 只管动物啦，也就是猪呢不要有含有瘦肉精啦。那人的部分呢完全是卫福部要负责啦，所以呢卫福部扮演了重要的角色，真的是非常非常重要。但是我们今天看到浊世今非啊，今天嘛你们为了一步一步的政策要解套，所以呢你们所有的委员都在护航啦。但是呢今天国民党的委员呢一定要揭开这个面具，也就是啊你们选前口口声声啊福斋的食品绝对对人体有非常大的危害，包括我们北农啊临床毒物职业医学科的主任杨振昌，还有林口长庚医院临床毒物科的主任严宗海，他们都口口声声只要核灾食品日积月累慢慢吃一点一滴吃啊，严重的马上就会出现急性期的掉发，甚至肝脏受损啊，有可能会长期造成甲状腺骨髓病变，甚至有致癌的风险。所以卫福部这么多的专家学者告诉你核灾的食品确实对人体有危险的，好，那今天呢你们到底是为了什么而罔顾所有2300万同胞的健康吗？要一意孤行吗？要为所有的政府政策来买单吗？是这样吗？谢谢委员。杨振昌医师跟我一样是职业医学专科的医师。对，我想他的意思是说，如果这个食品含有辐射，你刚刚所讲的一段叙述就是对的。但是今天讲说是日本这几个特定县市的产品，我们保障它是没有辐射的话，当然那些事情就不会发生。好，你怎么保障它是没有辐射的？那我刚刚跟委员说，你用什么来保障它是没有辐射的？就用眼睛看吗？还是用头脑想呢？还是用你们所谓的科学依据呢？当然要有科学依据。所以科学依据是他们检测给我们，还是我们买方要提出我们的科学依据？两边同时都要检测，他们先拦截下来，然后送出的是他们要认为是百分之百安全的。那我再问你啊，我再请教你啊，那如果不要进口，不是一切事情都一了百了了吗？也不会有这些困扰，你为什么坚持要进口，然后才叫我们去检测呢？就像刚刚委员所提到，很多事情是牵涉到跨部委，同时还有这些相关的事务，是不是？我这部分请陈副主委来回答。好，副主委您说。跟委员报告，如果让五个州县的产品都不要进来，当然是最好。那问题是，他进来的如果是没有安全疑虑的，那我们还是不让他进来。我们在整个国际的组织里面，以 WTO 来讲，我们可能会站不住脚。日本就是因为这样去告了韩国。我们很多，我想您在云林县是我们的蔬菜主要的生产，我们很多农产品是卖到大陆，也卖到日本。只要日本今天找个理由就说我就不让你进来，那所以我们的前提是在整个食品安全没有疑虑的时候，那我们当然要按照国际的组织规范底下。你们说为了怕违反 WTO 的规范，所以呢，我们一定要这样子做嘛，哈。那现在如果我们进了福岛的这个核灾食品进来，那对我们健康是有威胁的，哈。那我不晓得说你所有的检测当中，你说完全99%符合标准，我要试问你是针对这些福灾食品的地区做检测，还是全日本做检测？跟委员回答，当然没有说全日本的食品，只要是有风险疑虑的，我们都要检测。全世界各国都是同样的做法，所以我们会参考国际上的一些做法，跟他们一些对策。好，那同时我们会加强我们自己的管制，当然安全输入是第一个原则。那我要请问你了哈，也就是说哈，我们现在了哈，针对因为我们没有邦交国嘛哈，所以之前也发生过日本食品改标的事件呢、啊。这个去年二月份的、对呀、那改标了以后呢，他们日本呐、这个麒麟株式会社呢，它是有受到裁罚，但是台湾的进口代理商是完全躲过这个刑罚的，因为日本以没有邦交的理由，所以拒绝帮助台湾司法调查，所以我们的进口商啊，完全不用受到任何的制裁耶，所以他当然可以很放肆啊。谢谢委员的提点。我相信这一点呢，在我们过去只要是依法依规，
事实刑责的部分，我们当然就会移送地检署。那您刚刚所谈到的，日方会就如果拒绝我们去协助我们行政调查的部分，我们在日后的 MOU 会跟他们要求这一点要必须要达到。好，我想今天呢，我们都看到民进党委员其实是在一步一步来替执政党松绑了哈，什么要如何从严把关呢、啊？分一阶段、两阶段呢、啊、哈，或是那个啊边境管制人员不足啊等等问题，其实我要告诉大家，只要不进口，这些通通就解决了，就没有任何啊的困难跟疑虑。所以呢，我想在这里啊，我们为了2300万人所有的我们全民的健康，我们还是坚决反对。日本福岛核灾食品绝对不可以进口，可以吗？福岛本来就没有要开放进口、哦、福岛这次没有了，另外那四个县市了，只要是核灾食品都不能、啊、这四个县的高风险的一样管制，安全的才会进来，安全的才会进来。你用哪只手保证是安全的？我又可以用双手，那就是表示现在执政党是无论如何啊都坚持要进来。所以我想所有我们的2300万的同胞，你们已经看清楚民进党执政以后啊昨是今非的面目，以往说的是一套啦，现在说的又是一套。今天我何次长还有陈吉仲已经宣誓核灾食品要进口了，对不对？是日本食品不受核灾污染的产品，不用再解说了啦，不用咬文嚼字啦，反正就是要进口就对了啦。好，我们谢谢张委员。接下来是罗志正委员。接下来，罗志正委员不在。接下来是吴炳瑞委员，也不在。好，那我们今天的本日的会议询答全部结束。我们现在要处理临时提案。目前有委员提出的临时提案总共有15案。好，那请宣读第一案。第一案。依据医疗法第28条，医院评鉴与督导考核规定，中央主管机关应办理医院评鉴，直辖市、县市主管机关对辖区内医疗机构业务应定期实施考核督导考核，查大型医疗院所之医师人力配置，关系劳动权益及病人健康安全，故除医院品质评鉴外，中央主管机关亦应督促地方政府加强地方督导考核。据上，原要求卫福部发函各地方政府，于106年1月1日起进行逐月监测，并于半年后提出成果报告，并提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提案人委员林静怡，联署人委员吴坤玉、陈曼丽。宣读完毕。好，针对第一案，有没有要补充或有异议的部分？没，有没有要补充？没有，遵照委员的那个意见办理。好，那第一案就通过哈。好，来第二案。第二，为维护国人健康，卫生福利部及农业委员会对于输入日本食品的卫生安全，以国人健康为第一优先科学证据为基础，并参酌其他国家的规定及执行情形及践行风险沟通程序，确保日本输台食品之卫生安全，原要求一行政院相关部会，包括卫福部、农委会、外交部、经济部、能源会，针对调整日本食品输入管制措施，应由相关部会经过审慎评估后，基于加强管制安全输入原则，落实以风险食品管制方式，确保我国人饮食安全。二，风险食品管制第一阶段应落实下列5项措施：一、日本国内限制上市之14县特定地区特定食品均不得输入；二、日本野生菇类、野生蔬菜、野生鸟兽肉类等及其制品均不得输入；三、日本福岛县食品仍维持暂停受理输入查验管制措施；四、日本茨城、立木、群马、千叶等4县在饮用水、婴幼儿奶粉、茶类及野生水产品等4类食品能维持暂停受理输入查验，其余采辐射检测报告及产地证明输入5。日本其他地区食品维持开放输入，输入时需检附日本官方或其授权机关开立之产地证明，卫福部食药署并应加强查验。3、相关配套措施之落实：一、要求输入时需检附日本官方或其授权机关
开立之辐射检测报告及产地证明。卫福部食药署并应加强查验。二、针对输入之日本食品及我国渔获之辐射检测结果，需持续公布于卫福部食药署及农委会渔业署网站，以公开资讯，并供民众查询。三、未来相关资讯应采公开透明方式处理，并于卫福部食药署建立日本食品资讯专区予以公开。提案人委员陈曼丽，联署人委员吴坤玉、钟孔照、林静怡、吴玉群，宣读完毕。好，针对第二案有没有要补充或有异议的部分？好，就照提案通过哈。来。早上有提到第一个阶段，何次长，是不是我们把第一阶段四个字应该先拿掉吧？先拿掉。在陈把文字拿掉。他不是说还没有开放时间表吗？市长不是对外这样说。那第一阶段是把第二点的那个风险食品管制的第一那个第一阶段四个字拿掉。对，应该落实下列五项措施这样。好，好，就做这样的修正。好，通过。好，接下来第三案。第三，为维护民众健康及食品安全，如要进口群马、栗木、驰骋及千叶等县。等四县之食品输入时，政府相关部门及食药署应严格执行及管制把关。针对特定地区之特定食品，需检附产地证明及辐射检验证明外，应采逐批查验。如有检出辐射污染食品，应不得流通上市。为保障民众食安权利，针对此次调整之日本输入食品，需采逐批检验，严格把关。杜绝辐射污染食品进口。提案人委员吴坤玉、陈曼丽，联署人委员林静怡、钟孔照、吴玉群，宣读完毕。好，有关第三案，有没有要补充或有异议的部分？那个何次长要补充是？这文字上这个最后针对此次调整，我想这应该是说针对未来可能调整的日本输入品。因为此次我不知道提案的时候，此次是指什么意思？哦，针对未来。因为他前面写说如药嘛。好。哎，是。刚刚这一个第二案哈，我觉得第二案其实是有疑虑的哈，因为以下其实很多委员的提案。都还是提到应该要有前提的管制，但是第二案呢，陈曼丽委员提案的这一案呢，事实上已经等同开放了，这很奇怪吧？我们现在其实还在讨论，我们次长说没有开放时间表，这个第二案怎么看怎么怪啊？等于是把今天我们卫福部的报告直接把它变成就是一个提案，而大家仔细看哦，就是说这个提案呢，在这个第四项的部分，他就说日本的赤城、立马、群马、千叶等四县，他只限定几个项目哦，然后其他是不是代表通通都放进来了？这跟以下还有很多委员的提案根本是不符的嘛。我们如果委员会今天通过这个提案，就代表今天就开放了耶，怎么会有这样的提案呢？本席高度怀疑这个是卫福部直接给陈曼丽委员的提案吧？是不是？还是陈曼丽委员自己写的，我不相信，因为陈曼丽委员是主妇联盟过去的负责人啊，他怎么可能主动提这样的案子呢？我想陈委员你要看一下，如果是这样，他们陷你于不义，应该你要赶快撤案哦。这个道理是等同今天早上市长大概质询了，他很多疑虑哎，怎么可以通过这样子的一个临提代表，那就是要开放通过了，不行吧？
没有这样子吧？对啊，你要落实，你要不要看一下他的第四项他的写法？现在这五县市是全面管制的，他第四项的这个写法，他是把这个四个县，你除了饮用水、婴儿奶粉、茶类及野生水产品四类维持管制之外，其他都开放了。执政党的委员要看一下，这样子等于你们是帮直接帮卫福部护航背书，就让他通过了。我们后面还有提很多专家学者会议，还要再召开公听会，怎么可能今天通过这样子一个提案呢？本席强力反对，这个第二案有问题。我希望这个执政党委员看清楚，如果大家共识是还需要公听会，也还需要专家学者的会议，还有他边境的查验的人力没有办法到位的情况底下，怎么可能直接就通过第二案呢？这到底是不是卫福部的提案，还是陈委员自己的提案？你这要讲清楚哦，要不然你这个恐怕一出去，公民团体所有都跳脚哦，等同今天就宣布开放了哦。本席强烈反对，在座没有委员反对，第二案要撤回，这个提案有非常大的问题，不应该予以通过。我们是不是尊重一下我们提案委员？好啊，那你要讲一下，他那个写法完全就是开放的写法，不可以这样因为我想哈，我提这个案子呢，主要的就是说，因为他还是要采取这个检测的报告哈，那而且他也是要产地的证明，双证明嘛哈，一个是产地的证明，一个是检测的证明，所以这个部分其实并没有就是刚刚王委员他所提的，就是说比较担心，因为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后面就是要去有这样子的一个如果有要开放的话，它就会要有这样的一个执行。所以我在想说，这个部分其实我们就是说把所有的资讯也都会公开，就是要求我们的行政部门要做这样子公开的要求，然后要做这样的管制。所以这个是我的提案，我想应该是在这个部分可能会让王委员可能有点误会。第四项全部删除的意思是，你说的写法就是都是开放进来了，管制部分呢？对啊，他还是要有，他也还是要有报告。现在是全管制，那陈委员的意思是现在都要开放了吗？那这个的话，对，那这个的话，大家可以一起再讨论看看，这样子的一个部分是不是也符合我们？就是说我制作这样的提案、啊、那就看看大家的想法是如何。所以，我们很多的机制都还要公听会、专家学者会，怎么可以现在等同卫环委员会宣布说开放？来，是不是针对？是针对第二项的第四款？是再说，再厘清一下。不是你不能变。我们后面还有几个提案，其实都跟这息息相关了。啊，因为你写那个第四项啊，我是建议了哈，大家参考一下啦，就是后面那几个字啊，区域采辐射检测报告及产地证明输入，这给它杠掉好不好？这样你就不会有疑虑了。你后面都已经杠掉了，其余都已经后面就不会你有的余力啊，因为你原来这些本来就是已经没有进来的东西啊。不是，那你原来是所有的不准进来，你现在变只剩下这四项不能进来，这差太多了吧？不是四项不能进来，是这四项能维持原来就有已经停止输入查验嘛？所以到后面的其余检测的辐射报告及产地上证明给它划掉嘛？前面不是一项不是也有写了吗？一项三项一二三一三不都写了吗？一二三一二三不是都写了吗？他是把福岛这一个县是拿掉了啦，你的意思是这样吗？因为他现在是四县了。没有啊，他第三项里面日本的辅导食品呢，第三点里面也写的特别清楚啊。不是不是，所以王委员，你的建议是把第四小点、第二点的第四小点删除掉，是不是？这个
我再跟各位委员报告一下哈，大家仔细看陈曼丽委员现在提出来这个提案哦，他这个写法其实跟早上我们听到卫福部的报告内容几乎是一样的。那卫福部的立场就是这个就等同于他的第一阶段嘛，所以大家看不出来吗？这个提案就等同于第一阶段的开放。我们现在的做法是五县市全部禁止，这个提案的写法等同第一阶段的开放，就是五县市我只管制四项，是完全禁止的，其他只要双证明通通可以进来。这不是开放，什么才是开放？所以这个提案根本就是我们现在卫福部要做的事情嘛，他拜托民进党委员来提案嘛。那一旦这个提案今天委员通过，就宣告日本核灾食品可以进来了。这个完全违反今天这么多委员这么关心，我想无论是在野党或执政党，执政党也有委员提出强烈的质疑，在相关配套还没有完整底下，市长还对外说没有时间表，结果今天又拿着这个提案要民进党的委员帮忙提案通过，这是什么心态？这不可以，这个就是这个提案等同第一阶段正式开放，日本核灾食品正式进来台湾，所以本席强烈反对这个第二个案子，根本连提都不用提。后面所有委员提出来的，在召开公听会、专家学者会议、边境查验的人力加强，这才是我们要做的。这些做完之后，才有可能回来讨论第一阶段要不要开放的问题。嗯，好。我们行政部门要也要说明一下噻。好。行政部门的提案这么清楚，第一阶段开放的提案。主席，各位，我想避免让各位委员彼此之间针对第二个议案那产生这个互相的冲突，我行政部门这边可不可以建议，就是一样保留第一点，因为第一点我想加强管制安全输入是一个原则，而且要落实高风险，可不可以把风险食品的管制改成落实原则，落实高风险食品的管制，那来确保我们国人的饮食安全，这第一个修正。第二个，针对这个高风险食品的管制，那应落实底下三项，因为我们是针对高风险要做管制，所以第一个我们当然就管制日本国内本身不能上市的，我们一样维持第一点。第二点，因为福岛县的这个产品我们也是所谓的高风险，我们一样维持。那第三个，我们针对四个县在饮用水、婴儿奶粉、茶类跟野生水产品，那我们能维持所谓的暂停受理输入查验，那其余的划掉，第五项也划掉，所以我们的第二点是针对所谓的高风险的食品管制，我们采底下的三项措施，我想这样也没有违背我们今天来委员会里面做沟通报告里面，我们加强管制的这个部分就是指这个。那我想这个委员，这个我们完全是站在食品安全角度底下。哦，这个没有开放，我只讲。我是针对高风险食品管制一二三，把它写的。副主委，我请教你，你第四点，你这样的写法，日本茨城、立木、群马、千叶等四县，在饮用水、婴幼儿奶粉、茶类及野生水产品等四项食品，仍维持暂停受理输入查验。句号。请问那其他的产品呢？这四县是其他的产品到进来是不进来？委员报告，我们今天就是在做沟通，所以其他的，所以还在做沟通啊？你这等于做成决议耶？没有，这哪是沟通？我们是正面表列管制所谓的高风险食品。正面表列就表示说其他的产品可以进来啦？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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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叫没有代表？那就是删除是第四项删除。那第三项删除维持不动啊，第四项删除啊，维持不动啊。我们也同意，如果只是针对高风险产品维持第一滴。第二项，那你不去动原来五县市的、啊、福岛，大家都知道，本来就是完全要暂停、啊。维持一二三，四县市也是完全现在都不能动啊。我们是不是可以针对如果高风险的食品管制维持第二点里面的挂号？什么叫高风险食品管制？副主委，你没听懂我的话。今天整个委员会的讨论，你们打算要做高风险的管制，委员会同意你们吗？在野党的声音意见声音这么大。反对你没听见吗？公民团体还在反对，没听见吗？以下还有很多委员的提案，针对该如何召开公听会、专家学者会议，才能做出最后的决策。结果你今天逼着说我们在第二案，我就要达成决议吗？我只是正面，本席强烈反对。我们先正面建议高层，那这只是行政部门建议，完全尊重。先保留，我们等一下最后再处理。好，先搁置，我们接下来第三案来处理好不好？我们
对对对，我们第二案 有一些争议，我们就不要再处理，对，先保留哈。好，第三案的部分。好，主席哈，我想为了大家都知道要维护哈食品的安全，维护民众的健康嘛。但是我想我们知道说，大家所谓食品安全跟健康受影响的是辐射污染的食品，才可能会影响人民的健康嘛，对不对？大家担心的这件事情，所以我想我们这个提案就是要求，食药署相关单位，好对，四个县市如果未来要调整的话，一定要逐批检验，如果检验出有辐射污染，那这些食品绝对不能进口，不能上市。好，我想这样才能落实维护食品安全，为民众健康把关。好，那我想我们要讨论食品安全，好，应该讲清楚什么叫食品安全，什么才能够伤害民众的健康。好，不是漫无目的的随便讲安全健康，那这样就不是很专业。好，谢谢。好，好，第三案的部分是针对第二段啊，为保障民众食安权益，针对未来调整之日本食品，是不是？未来，若加上如果说针对未来若调整之日本食品，加一个若，一个假设性的。这应该都是在把关呐，哈。我们把关的先讲好不好？这也是把关。对啊，这也是把关啊，哎。第三，这样修正可以吗？好。你的弱加在哪里？加针对未来弱调整日本不用资啊，哈，调整日本输入食品需采逐批检验，这也是一个把关的原则。我想不可以这样子。我们既然关心辐射对人体健康的危害，那我们就不让污染辐射污染的食品进口，那不是维护民众的健康？对啊。不能进来，你怎么会假设说四个县市要进来的呢？那我们事先把关，这个叫预防啊。那我们现在的预防都没有练过，跟人家谈食品安全，我们现在谈什么食品安全呢？我们就是要预防嘛，食品安全就是预防的工作啊。我们现在做法很严格。严格在哪里呢？不要进来，不是更严格？对啊，我没有说要进来，但未来如果要啊，你说未来要进来就不要进来，不要进来就不要，还要把关什么？好，对，我们预防嘛，我们预防啊，那理性的对待嘛，安全嘛，先预防。我们可以把先后面机制大家讨论。没有，第三嘛，先讨论嘛，怎么可以这样子呢？我们尊重你们，你要尊重我们呢。第三案的争议应该比较不是那么的大，是不是做这样的修正可以？哎，对啊，是未来啊，若黑啊，没有问题啊。好，第三案是这样通过哈。来第四案，第四案105年9月起，他说第三案，好，好。为保障民众食安权益，针对未来若调整日本输入食品，需采逐批检验，严格把关，杜绝辐射污染食品进口。这样对？好。好。好，来下一案。第四案，105年9月起，卫生福利部平传部分负担调整，以达到分级医疗的讯息。此政策属健保体制之重大决策，然而卫福部健保署并未于九月总额协商时一并纳入讨论，显然政策制定程序未尽周全。而对于达到分级医疗而言，部分负担调整并非唯一且根本之方式，应有相关政策或支付制度调整之因应。再者，部分负担调整政策恐影响弱势民众对就医权益，应有冲击影响评估报告及实务性配套机制。然而，截至目前为止，却仍未见。原此。提案要求卫生福利部应于两周内提出分级医疗之整体政策规划与相关配套机制报告，以及部分负担调整之冲击影响评估报告和实务性配套说明。
提案人委员吴玉琴，联署人委员陈曼丽、吴坤玉，宣读完毕。好，针对第四案，行政部门好，可以依照这个提案去处理。好，谢谢。好，我们第四案就照提案通过哈，来进行第五案。第五案，依据医疗机构设置标准第十条第二项规定，医务室卫生所设置标准除前项规定外，准用附表七规定，故而至卫生所不可滞留病患过夜，偏乡离岛卫生所之设置，除保障民众之健康安全外，常遇特殊情况却无法及时后送至本岛时，如民众因病需送至本岛治疗，但因气候状况不佳，交通工具无法行驶，又需滞留卫生所观察时，却因受限上开规定而可能影响生命安全。此外，偏乡离岛与本岛卫生所任务需求不尽相同，应考虑其特殊性及需求，为维护偏乡离岛民众之健康安全，原要求卫福部于一个月内针对医疗机构设置标准进行通盘检讨并修正。提案人委员林静怡，联署人委员吴坤玉、陈曼丽，宣读完毕。好，针对第五案，我们行政部门有没有意见，或是其他委员有没有意见？来这边，医师师。对，这边哈，刚刚在休息的时候有特别跟林委员办公室这边做个沟通哈。那事实上，目前依照法律的规定啊，诊所跟卫生所本来就设有九张的那个观察床哈，那本来就可以收这个是病人的需要哈，那将病人留所观察哈，所以这个是没有问题的。那我们是建议说，在一个月内，我们再次的重申，询问地方政府啊，加强补强说明这个卫生所的观察床的应该。应病人的需要留观等待后送这样子，是，所以你有做文字的修正吗？还是对，好，来，你们上次有说是可以等待后送了，但是因为我们上次还有两个配套，就是说，因为第一个在给付里面并没有住院费这个事情，所以他没有办法在那边住院。好，也就是因为上次部长也有提到，你们 IDS 系统等等也会把。也会未来会把很多的医师派过去那边，那你最后这边还是要写说留观病人等待后送，也就是你最终一定是要后送回来。那我们上次提到的是说，有一些如果他可以不用后送，在这边留观好了一点就可以回家，或者留观甚至留观给予必要的治疗，然后他就可以回家，不需要后送的这一块，就是你这边最后还是要说等待后送。我是觉得可不可以就是说留观治疗病人。逗句号，这样就好。就是说，你的这个部分也是要修医疗机构设置标准了、啊，不用修医疗机构设置标准，对、所以也就是说，你们可以有这样子一个要求，就是询问地方政府加强说明，卫生所观察床因病人需求，得因病人病情需要治疗或留观病人，就这样就好了。你后面就不用那个后不后送，他需要后送的话，自然会后送啊。好，可以吗？可以啊。OK， 好。那行政部门是请他谁修正文字给我们？你们好，医师师这边是不是修正文字给我们？好，那我们是不是就说，得应病人需要留观治疗病人这样子？对，好。好 OK， 好。那我们再把文字给那个文字再交给我们。OK， 好，做记录。好，那我们第五案就这样修正哈通过哈。好，来第六案。第六案，所谓性倾向矫正治疗、扭转性倾向治疗或回转治疗为被认定同性恋者，透过医疗人员的辅导劝导，经过祈祷或其他方式治疗，可成功转为异性恋者。但同性恋从精神病除名已有26年历史，为保障同志人权，不应以任何形式从事性倾向矫正治疗，先进国家更明文禁止公私立医疗保障保险机构支付所有性倾向矫正疗法和疗程。经查，目前尚有医疗人员以同性恋为病症之一种，并进行回转治疗，向当事人宣称同性恋之严重性，并强化治疗之必要，但该治疗方式并无实证基础。为倡导性别友善观念，并尊重与支持多元性别之群体，原要求卫福部一个月内一将
回转治疗公告为医师法第二十八条之四第一款不得执行之医疗行为。二、提出医疗人员多元性别加强宣导计划，并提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提案人委员林静怡，联署人委员陈莹、吴玉琴。宣读完毕。好，针对第六案，有没有医师师这边有补充意见噻？来，这边哈，委员关心就是就是性倾向的一个治疗的一个就是在医师法的部分做一个修法哈。那因为这个是会涉及到实质的法规命令的修法，那依照行政程序法呢，那我们是要开会跟预告意见的一个收集哈。那这边恳求委员让我们就一个月能不能改成三个月 ？OK 哈，那就是那第一点就是让我们研修将这个回转治疗公告为医师法第二十八条之四第一款不得执行之医疗行为，这样子。好，嗯、好謝謝，一个月改成三个月哈。好，可以就这样修正哈，通过哈。好，再来第七案。第七案，现行捐血机构依照捐血者健康标准办理捐血活动，捐血者健康标准之定义在保护受捐者之安全，但仍需给予捐血者应有之尊重，其相关规定不应歧视不同性倾向之人权或予以污名化，且部分内容应与时俱进加强调整，如捐血者健康标准第四项删除男性兼性行为者，第五项删除为 HIV 带源者，第八项增列注射胎盘术者，故应将性别友善观念纳入，并尊重多元性别之群体权益。原要求卫福部两个月内通盘检讨并修正。提案人委员林静怡，联署人委员陈莹、吴玉琴。宣读完毕。哎，是谁？您是哪个部门？啊，机关署。好。卫福部会在十一月中旬会召开艾滋权益的促进会，那委员的建议我们会纳入那个讨论的事项，上补充。所以两个月内通盘检讨没有问题，可以哈。刚刚在念的过程中，第五项是修改为，好，你刚刚念到三，我怎么听到是删除？好，对，第四项哈，好，那哎是来那个陈一鸣委员。本席是觉得说像这样子的提案，至少你要有把原条文，你应该要对照了，否则那个林委员你这样子的提案，我们根本不晓得那个全文是什么，你这样子讲我们怎么知道你在讲什么呢？第五条你说第五项修改为 HIV 带源者，第四项删除什么东西，那到底它的原条文是什么？我们这样子没有办法判断啊。那你这样子的这个提案，我们没办法了解你提案的精神是什么，原条文是什么，改成什么，你要说明啊。这样子的东西我们怎么可能赞成或反对呢？提供的资讯太少了嘛。第五条，那不然你们告诉我，第五项修改为 HIV 带源者，请问第五条原条文是，你们说明第五条原条文的意思是什么？最好是能够清楚的表达了，好不好？因为这样我们没办法判断你到底要改什么东西，好不好？对嘛？那如果是要交给专家会议的话，那现在你这样子提，不是？那我们其他委员是到底应该怎么？我们没办法判断到底赞成或反对。可是一旦如果这样的话，变成是全部都说要赞成，然后变成到了委员会去，委员会那边又说哦是立法院的卫环委员会说提案这个东西，我觉得这个是很危险的一件事情，哎，不是这样子吗？嗯，好，那请林委员说明一下。这个东西如果真的是要这样做，你应该原文应该一起弄出来嘛。是啊，第一个事情是这样子，就是说我们在最后要求的是尊重多元群体权益。我相信我们委员会应该不会有同仁是反对我们在这个整个法规里面去尊重多元性别权益哦。那至于说第四项，它其实是所谓男性兼性行为者，它是被列为这个终生不得捐血。好，这个是它那个条文的规定。那
在终生不得捐血，男对男性行为者终生不得捐血这个案子，其实在其他国家，目前我们所查到的很多国家已经逐步开放，有的是五年，有的是一年，甚至有的国家在讨论是半年。那另外一个部分，当然这个部分我们并不是强迫他一定要这么做，这个就像刚刚疾管署说的，他们会再请专家来讨论，那专家的意见我们会参酌。另外一个部分，第五项它的条文不得捐血的条目里面是以 AIDS 哦，那 AIDS 的患以 AIDS 来讲，我们都晓得在过去会用 AIDS 这个词，可是那是发病者，但是我们并不代表说你现在是你 HIV 带源，并不代表你就是 AIDS 好 HIV 带源，我可能带源，我可能现在正在治疗，我没有发病，那他不没有办法被这个 AIDS 所框进去哦，所以这样的话反而是会有漏洞的。那另外一个，它其实在项目里面呢，它其实有一个东西是我们在现在过去在这个捐血条例里面没有规范的，就是注射胎盘素。因为台湾虽然法定禁止注射胎盘素，但是我们也晓得上个会期我在咨询也咨询过部长，就是说其实台湾也有蛮大量的人是到国外去打胎盘素哦，所以这一条是希望增列，因为过去是没有这个部分啊、哦。以上说明，谢谢。这个还本来想说提醒，做个言语。本集是觉得这样子啦，我不反对这些东西，让那个艾滋病咨询委员会去做讨论。但是在这边的话，如果林委员你的提案就是希望他们能够讨论的话，就像你刚刚讲的，在第四项的部分，本来我们的那个捐血的条件是说，男同志的话是终身不得捐血，国外有说。好，不管怎样，就是你现在，你本来是说提案是希望他们能够专家的委员会来做讨论，然后来制定嘛，然后来讨论。可是你既然这样想说，第四项参处，第五项修改，第八项增列，以这样子的一个文字的描述，其实就是在下指导棋，其实就是没有尊重他们专家委员的意见嘛。所以本席是建议啦，是不是？你就想说第四项在什么什么。关于这个什么东西，第五项啊 ，AIDS 你要改成什么？这个东西能够让他们讨论，给他们讨论的空间嘛？不要在这边就说一个是删除，一个是增加，因为这样子的话，那到委员会调整，你自己是写就是删除啊，前面加以调整，是，但是我建议你们，对，但是你已经讲说要删除，你就在下指导棋嘛。哎，好，那可不可以这样来规定哈？好，来，这样子好不好？文字上可不可以这样来做调整啊？哈，我想那个林委员实际是善意的提出了一些他的一个专业的建议。那我们可不可以在第二段的地方说，故应将性别友善观念纳入，并尊重多元性别之群体。权益原请卫福部两个月内研议，好检讨并修正，可以吗？我们用研议，然后建议研议嘛，哈，这个应该也不是下指导，其实说建议他们来做研议，好，可以吗？这样子修正可以吗？哈，那前面第三行还有个相关规定，少了一个定，好，那把它加上去啊，好，那就这样子，做这样修正哈，通过哈，来进行第八案。第八案有鉴于105年5月30日卫环委员会已通过王玉敏等四位国民党委员提案，开放日本福岛邻近五县市食品输台，事关国人健康与生命安全之具，为目前日本输台食品仍存有辐射疑虑，且在日本输台食品源头把关、边境查验结果等资讯尚不透明之状况下，不应贸然解禁。卫生福利部应提出公开查验源头查核等相关记录，并于公布日本食品输台需检附产地证明与无辐射检测证明之执行情形报告之前，维持现行禁止日本福岛邻近五县市食品输台之限制，以捍卫国人健康。此执行情形报告目前尚未提出，农委会副主委陈吉仲即已表示，盼能针对特定高风险产品加强管制，而非对区域全数管制。农委会显然不顾国人健康外，还将此作为对日贸易谈判的筹码。
蔡政府的对日软弱作为着实让国人深感痛心。目前由于台日之间并无司法互助机制，如之前发生之的种种伪标事件，日本皆不愿配合，显见对日本福岛无限市食品进口问题的管制措施都无法真正落实。原此要求在台日双方未达成司法互助之前，日本福岛临近无限市食品严禁输台。提案人委员陈怡民、蒋万安、李彦秀、王玉敏宣读完毕。好，好，高金委员说要加入联署，提案人加入高金委员。好，对于这个提案，大家有没有异议，或是要这个询问的部分？来，陈副主委，嘿。主席，各位，谢谢委员的提案。可不可以针对农委会的部分？我想委员如果针对我个人，我完全自己可以接受。那针对农委会，显然不顾国人健康外，还将此作为对日贸易谈判的筹码。我想可不可以请委员把这两段话删除？那以上建议。还没。好，还有外交部亚东关系协会副秘书长周学友补充报告，我建议是将这个在文中有关司法互助这四个字改作相互提供行政协助，主要的理由是，司法互助 （mutual legal assistance） 是专有名词，是涉及主权意涵。国际间有关于这个领域的跨国合作，多是签订司法互助条约来进行规范。那包含了取证、陈述、诉讼、证据力、解送拘禁人、进行执行搜索、扣押、冻结资产、没收财产所得。那个，所以这个我的建议是，如果用这个相互提供行政协助来取代司法互助，将可以更符合实际的需求，而且更有效。以上报告完毕。不行啊，这个司法互助就是一个 legal 的名词，就像你讲的，我们就是希望能够做到这一点嘛，否则的话就没有立场啊，对不对？日本政府老是在讲说台湾不是一个国家或者什么，然后不跟我们签司法互助，当然要先跟我们签司法互助。原则上基本上我们是跟邦交国签署，能够做这些事情的把关呢、啊？没有签这个东西之前，怎么就可以让他进口呢？不能模糊焦点的啦，不行的。这个外交部的代表来一下。是亚东关系协会对不对？对，周副秘书长嘛，来，周副秘书长，你刚刚说什么？行政什么？相互。你要改成什么？行政协助。我的建议是相互提供行政协助，取代司法协助这四个字专有名词。相互行政协助嘛，本席问你，现在我们跟日本有没有相互的行政协助？有还是没有？那基本上啊，一路都还在谈。我们目前的目标是，现在连基本的行政协助都没有。有的，有的。对啊，所以双方才可以，所以才可以进行这个行政裁处啊。我们要的是一个更明确的、啊。那你们现在亚东关系协会到底在跟日本谈什么呢？谈更明确我们要的。上次伪标事件，他们连改都不改啊，他们连法都不罚、啊，他们完全没有任何约束力啊。你如果不要用司法互助也可以啊，用等同的同义词。对日本有实质约束效果的同义词，麻烦这个副秘书长，你说这个同义词会是什么？绝对不是你刚刚讲的这几个字。现在就有啊。指的是 MOU 吗？不是，你刚刚说我们的行政相互的协助，你现在你说我们也已经有行政的协助了。我们要的是实质上可以去规范到日本的会是什么？你把它替换成是有约束力的文字好吗？如果你说那个只是仅对于邦交国，我们跟日本不是邦交国，请亚东关系协会要发挥您的功能，什么样的文字是可以达到等同的实质效益的？要不然未来万一我们这个新政府急着要开放，查到有辐射的食品怎么办呢？我们对日本没有任何的约束力耶，更不要说你们这就是谈渔权啊，根本就是一事无成啊！如果我们国会还不作为你们的后盾，不写一些比较强而有力的这样子的文字在上面，你们亚东关系协会去跟日本谈什么？你们根本是没有什么样的立场，国会要当你们的后盾，你还嫌不好？这个部分不可以是
不能本席不能同意刚刚周副秘书长这样的名词。我们要软弱到什么时候？我们要退让到什么时候？我们对日本如果一直都是这样的态度，请问我们能帮国人在食品安全上，在其他有利我们国人的条件上面，帮国人争取到什么？亚东关系协会，你们自己还不检讨吗？到目前为止没有争取到东西啊。其实跟委员报告，我们对日的那个态度是非常的坚定的，渔权就是这样。不是，我现在要补充跟委员报告，是不是可以针对？不是，我是针对这一个里面的用语，在做一个建议的修正。蔡政府的对日软弱作为，着实让国人深感痛心。我想，可不可以也麻烦把这一句话也删除？哦，不是，我是站在农委会的角度，不是，我是在回答这一句话的这个建议。是啊，同意。所以我是建议这句话，不是针对刚刚的这个。对对，没关系，留着。副秘书长，目前呢、啊，我对这个案子哈、啊，只在去年105年的时候，曾经四次哈 举行台日联合工作小组会议，那两度前往东京，并且担任我方团长，就这个实际议题来进行讨论。那双方对于这个往后在行政这个调查合作部分哦，有达成若干的共识。那我们的目标是能够签署这个 MOU， 以这个方式来。你今年之后，那我直接副秘书长，我请教你，今年520之后，针对这个案子，你们亚东关系协会有去谈出什么东西出来？我们继续跟日本维持密切的沟通。你不要密切的沟通，那你今年跟去年谈的有什么不一样？基本上，你亚东关系协会，那很显然这件事情520之后。你们一直在谈，一直在动。我们外交部基本的立场哈是建立对话机制，然后搭设这个沟通的平台。那在国人食安无虞的前提之下，副秘书长，你现在的回应，你现在的回应就是代表你们从520之后，其实一直积极的在准备要让福岛五个县市的核灾食品进场。嗯，没有错吧？这个部分应该由业务主管机关。那你食安专业主管，你从去年他其实你刚刚讲说你要签 MOU 嘛，你们有朝向要用 MOU 的方式来处理。我再重复一次，我刚刚外交部一贯的立场就是搭建沟通平台，然后建立这个协商的机制。那你未来监督的管道是什么？已经实施了4次联合工作小组会议，相关的部会也都有来进行沟通。你回应我的话好不好？我现在在问你。如果我们说没有邦跟日本没有邦交国，我们不能签司法互助的话，那刚才讲你刚刚提出来那个行政上的互相支援是我们没有办法接受的。我刚刚的建议是说，如果我们用相互提供行政协助来取代司法互助，你想的这四个字都更有效果。嗯，司法互助吗 ？Mutual？ 我不是，我想说你说行政互助有跟没有意思是一样的。嗯。有跟没有是一样的意思。所以我刚刚已经有提到有关于 MOU 的签署啊。那他们可以提供我们什么资源？如果我们对产地或者是尾标，我们有疑义的话，他们有多少人力可以支援我们？或者是你亚东关系协会能够编多少稽查能力去查这些东西？我想我们尊重这个相关的食安主管机关。你没有办法嘛？我们没有办法对每一批货，如果有疑义的话，我们不知道要不要扣关放在这边，要不要让他进来？那你亚东关系协会，你打算有多少人力去协助稽查嘛？你有办法吗？这并非亚东关系协会的职权范围之内。那对嘛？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干脆不要让他进来嘛。行政部门可能有点执行上的困难，来，请高金委员。如果还有不好意思，亚东关系什么？我连你的名字都讲不清楚了哈。亚东关系协会副秘书长周学佑，你说20几年你这个位置上对吧？那我可不可以坦白的问你哈？今天我们进口这些福岛，我们都不讲它安不安全，到底日本跟我们交换了什么东西？你可不可以讲一下？这就是你的工作了。哦，事实上哈、哦，并没有所谓的交换与不交换的。那为什么要牺牲2300万人民的安全呢？我搞不懂，日本有这么多安全的食品，这么多县市很棒的食品，为什么就一定要
那个让这五个县市的进来呢？你可不可以让我们解释一下？为什么？谢谢委员有这个机会让我做出该的解释。全民再听一下，今天的晚报都出来了，你们准备要跟他经贸啊？基本上哈，这个可能大家有一种前提，就是所谓报纸或者是有关人员提到的辐射食品啊，或者是核灾食品，这个市面上是不存在的，也很难购买到的。那基本上我们目前，你今天是台湾的亚东还是日本的代表驻日代表？我当然是中华民国的公务员。那对啊，你刚刚我发现你的立场是在帮日本人讲话抱歉，请抱歉，请你记得你是中华民国的亚东关系协会的副秘书长，你不是日本的驻日代表。OK， 请你站在中华民国的2300万其中之一的人说话。你这边帮日本人讲话说什么？现在我没有替日本人讲话。市面上买不到日本的核灾的东西，你帮他们讲什么啊？我没有替。我现在问你的是，请你回答我的问题。全日本有这么多县制，那个县市这么棒的东西，这么好的食品，这么棒的水果，都可以进来台湾。为什么我们现在就一定要开放这几个辐射的这几个县？你刚刚是这个驻日代表，我想国际间哈有相关的贸易规则啦，有相关的游戏规则与规范啦。目前我们采取的是全区域的管制措施，也换言之，不管饼干、面条、棒棒糖，所有的只要从这些县市出来的，我们一概是在禁止之列。但是其他目前其他国家的做法，除了其他国家主要国家的做法是，你现在是其他国家的那个代表人吗？没有没有，其他国家世界上，所以搞清楚你的特殊产品，搞清楚你的位置好不好？那个副秘书长，搞清楚你的位置，你领的是我们人民的纳税钱，不是日本的。所以我要纠正一下，我们刚刚在座的我们所有的立法委员给你支持，给你力量，给你谈判的筹码。谢谢谢谢，这是你最好的尚方宝剑，你还这边的推脱，这个搞不清楚你的位置，哎，搞清楚，你是领人民的纳税钱，中华民国2300万人民的纳税钱，好吗？但是我是觉得，如果不要在这边对那个对你自己的发言哈，有失国格啊，明白吧？委员，您这样严重的啦。还有蒋委员要发言。副秘书长，谢谢。副秘书长，你再讲一下，为什么不能跟日本签司法互助协议？报告委员，一般来讲，司法互助哦，这个 mutual legal assistance， 基本上我看文中这是一个专有名词啦。那主要是各国在这个领域的实践上，多是以签署司法互助条约来执行相关的工作。为什么不能跟日本签？因为这个是涉及主权啊，执行这个。副秘书长，我们跟对岸有签了一个两岸共同打击犯罪及司法互助协议，为什么不能跟日本签？努力方向，这是对啊，当然可以签啊。为什么要？哇，对啊，为什么要糊弄我们委员会？当然可以跟日本签司法互助协议啊。当然是我们一直跟，所以这个文字有任何疑问吗？当然可以签啊。如果是以这个相互提供行政协助来取代的话，我觉得应该会更符合实际的需求，而且更有效，而且更节省时间。请问副秘书长，行政协助跟司法互助天差地远，怎么可能可以？对啊，差很多。所以今天我们跟日本签司法互助协议有什么困难？目前我们在非邦交国地区签署，我们跟对岸有邦交吗？对岸在界定上，我们跟对岸都有司法互助协议，跟任何国家当然都可以谈司法互助。这个跟陆委会讲，也许比较。所以副秘书长，不要以这种借口哦来含糊其辞，我们当然可以跟日本谈。好，因为这个提案已经讨论非常久哈，所以那个就是陈一鸣委员的这个提案，大家有没有异议？没有。有人有异议，好，有异议。那我除了用司法互助，有没有更好的用词？就刚刚提到互相提供行政协助之外，有没有更恰当的、更强一点的？签署国际合议文件啊！签署国际合议文件。签
签署国际。这样子无法跟你们怎么交代的啦。文书或文件。国际。什么是国际合议内容？合议文件，对，就是你们要进去探讨。以司法。司法两个字要司法互助啊。司法互助这个，这基本上可以包含司法的。那从1972年以来的奋斗目标。对啊，要继续奋斗啊！新政府跟日本很辛苦。对，他们如果那么急，他就会跟我们签了、啊，要不然就不要。那不然你们民进党怎么对谈判的做人民交代嘛？对啊，就是谈判的筹码。他们要赚钱，他们就得有交代啊。因为国会有这样的要求啊，所以逼他们要快啊，对不对？他如果很想进口他的食品，那他就要跟我们达成这样的协议啊。对。我觉得这个问题的焦点哈、哦，应该是回到这个食安的问题上，以国人食品安全为优先。如果是再将其他的议题来做这个密切的挂钩的话，我觉得你不要再继续讲了啦，再继续讲这个过度其短。我还必须要讲一下，对于食安或者对于谈判。大家应该不要分党派，那当然，应该要按照中华全国的2300万人民的决心来做最后的把关。好，我们这个议题，我也告诉那个，这是国会的决议，你可以拿着国会的决议去。好，我们这个议题也讨论非常久哈。可不可以我们先休息一下，我们来讨，再稍微协商一下好吗？因为我们这边也有一些不同的意见。好，我们休息5分钟好吗？哎，很多提案有一些可不可以？我们给的力量越大，他们不然。后面的要先，后面还有很多案子哎，从1992就是有点，应该这样吧，先处理完再来。是要你选出来的，应该会人民。好，那对于第八案先保留，好，那第九案都是相关的议题嘛，嘿。对啊。还没结束哈，第九案有鉴于国人对日本福岛灾区五县市食品目前仍有相当多的疑虑与不安，号称最会沟通的蔡政府显然与民众的沟通不足，原此要求召开20场公听会，透过公开对话的过程才能解开民众的疑惑。在未召开20场公听会前，日本福岛灾区五县市食品仍进书台。提案人委员陈怡明、李彦秀、王玉敏、蒋万安，联署人委员高金素梅，宣读完毕。好了，那应该没有问题了，开公听会。哎，民进党也有想从开公听会。对，来。基本上召开公听会，但是不要写场次。是。不开，你场次要交开啊。当时。还有后面也是一样。开几场？嗯。好吧，我们的意见就是希望不要写场次。对，但这个案子跟大家的食品安全都很有关系，应该主管机关要说明你们想要开几场吧。对，或是主管机关大概后面好像也有个类似的提案。那个，我建议主席可以并处理哈。我想召开公听会，召开专家学者会议，民进党委员也是有持有相同的看法。那我们请教次长，您认为这么关键的要开放福岛核灾食品来台湾的公听会跟专家学者会议，你认为开几场是足够的？我想场次不重要，主要是要听取大家的意见。是啊，那怎么会不重要呢？对，如果全国民众都关心的议题，你认为应该要召开几场？我认为不要写几场，我们是尽量去做就是了。尽量做是几场啊？我们不要写几场嘛，嗯、yeah.。卫福部心里应该要有个数啊！这么重大食安议题，你想召开几场公听会跟专家学者会议吗？之前我们已经在进行很多的民间团体或者相关的一些学者专家都有在进行呢、啊。嗯、对，所以我们这件事情我们当时慎重以对啊。嗯、所以要几场嘛？讲啊。就不要写场次嘛。有就对啊。好不好？我主席我通常主管机关对于委员的提案，譬如说20场你觉得太多，那几场你认为合理？你可以提你的看法，你连提都不提，这样子让我们提案的委员很难接受啊。好吧，主席，我们就是具体说，希望不要写场次，不要写场次，不要写场次，有这样子的回答吗？过去委会从来没有发生这样的情况，一定会说，主席如果提出3个月，他就说主席我们没有办法，可不可以给我们半年的时间？我们如果提20场，你说你没有办法，
你办不了那么多，好，那你要几场嘛？从来没有那种答案说，任何一个提案去修改委员提案说，我们不要，我们现委员说一个礼拜交，你说没办法，不可以给时间，没有这样子的。民进党这边也有提到要召开公听会、专家会议，这个是可以讨论的、大家可以合理来讨论。怎么会有主管机关不负责任说不要写几场？我们原则上是北中南各一场。北中南各一场是公听会吗？公听会，公听会。然后专家学者会议呢？你们会？其实专家学者会议我们就不断。东部、北中南东各一场。好，北中南东各一场。那这样四场。对，我们要有城乡差距，还有离岛，离岛。我想重点不在这，我已经表达我的立场，就北中南东。好，就是是不是？北中南东市场。刚刚高金委员有说、他们偏乡。每次都把花莲跟台东列为疫区是不对的，陈英委员就清楚知道。至少召开五场公听会。杨耀委员呢？刚刚还在。帮离岛争取权益，刚杨委员还在。在基本马祖也要啦，离岛也要啦，你们总要让那个离岛的人民发表出意见。我的建议就是北中南东市场。好，委员，那如果那个主席，我们现在这样子哦，综合委员，对，至少十场已经砍一半，我们是提二十场，召开十场。你们第九、第十跟后面的第十五案，几乎是相类似的提案呐，哈，是不是？要召开会议，好，但是现在是场次的问题。市长觉得，对，你们之前是不是也做了一些沟通的一些会议？风险评估、风险沟通本来就在做。黄委员，您刚刚说的公听会还有学者专家，学者专家其实我们很早就有开始有在进行沟通了。公听会没有，是学者专家的。那个主席，市长刚回应的公听会，公听会照理说你办在哪里，应该让当地民众知道，不然我实在是不知道。你如果是内部邀请学者专家，你们去做内部的评估了解，那是你卫福部本身的工作，本来就应该做的。但是如果这件事情要拍板定案要进口的话，那我觉得你当然有不同层级的会议要召开啊。你不要把之前你们在评估了解要不要开放的同时，把它定为未来你打算开放让人民知道这件事情，你不能把它并行在一起吧。我具体表达我的意见是，从今天会议结束之后，四场北中南东，好不好？那个主席，我认为这样子没有办法说服2300万人民，我们立法院在监督这件事情当中的做法啦。陈委员，有什么好急的嘛？人民的爱心。让我讲一下，让我讲一下好不好？那个市长，你麻烦你们那个幕僚现在整理一下，你们前面开了什么样的会议，让我们了解一下嘛？不然我们就觉得你好像都没有开就要开放了啊。对啊。哎，你们先看看，你们等一下回头提供我们前面开了哪些专家学者的会议，让我们了解一下。跟委员报告一下，就是今天这个说明会之后的公听会，就是按照我们大家的提案的内容也好，或者调整以后我们未来的一些做法也好，那这个是未来公听会的主要还没进行的。那过去是这个会议之前，我们在征询不同民间团体或者不同学者专家的意见。是，对了，我是说你等一下请他们整理比较具体一点，这样子我们大家就意见比较不会那么多。好，可不可以拜托主席哦，具体才是哦。既然刚刚卫福部说他们已经开过专家学者会议哦，开过哪些场次，邀请哪些专家学者，做了哪些评估，有哪一些的会议实录，麻烦既然都已经有哈、哦。有的东西先提供给委员会，三天内可不可以？我们会把过去跟各个学者专家例行风险沟通的一些状况整理出来，类似具体的会议记录内容。具体的会议记录内容，你说有吗？有就提供给本委员会。如果有会议，我会会议记录；如果有不是如果有，你刚刚明明说有，不是如果有。我说有进行过的，我们会整理出来。对，有些是我们例行性，比如说
跟一些学者专家，我们自己委员会有去沟通的。不是公开的，那就不叫公开的会议了。我们尽量整理，好不好？三天内吗？啊，三天。三天内。好，三天内送给委员会啊，送给那个未还的委员，还有今天高金委员在。啊、重点是我们今天会议结束以后的公听会，就是北中南办市场。那这样又没有共识了，是吧？这样没有办法，哎，要表决啊、哦，这事情要表决吗？这个事情不用表决，好不好？那要，应该是越多越对公开啊。哎、如果一直争议，这么害怕面对民众吗？对啊，这么害怕面对民众吗？很奇怪，以前就说要公开透明，然后要跟民众沟通再沟通，强调十安五环到现在到底是弄到日本就转弯了吗？至少市场啊，我们。那有如果有争议，我们就先保留，等一下再来处理了这三案。哎，对。行政部门希望是市场。好，这再讨论下去。我们要先做保留讨论，再来讨论，不然真的要表决吗？哎呀。你这丢市场里面有办法办哈？你们做得到吗？好，哎，孔昭。好，市场。好，那我们在第九案、跟第十案以及第十五案有关这个相关的公听会，就是以十场。好。好。十场就都改成十场啊，嘿。好，因为第十案也是第十案念一下意涵一样嘿。第十案有鉴于国人对日本福岛灾区无限制食品目前仍有相当多的疑虑与不安，号称最会沟通的蔡政府显然与民众的沟通不足，原此要求召开十场学者专家会议，透过公开对话的过程才能解开民众的疑惑。在未召开十场学者专家会议前，日本福岛灾区无限制食品仍进书台，提案人委员陈一鸣、李彦秀、王玉敏、蒋万安宣读完毕。第十五案为维护民众健康及食品安全，对于输入日本食品的卫生安全，应以国人健康为第一优先。哎呦，刚刚既然已经说了了，人家我们讲了也不能说不算了，那请国民党这边了，要求召开十场专家学者的公听会，好不好？就你一定要有专家学者嘛，像陈玉明你也是专家啊，对不对？你也参加过咨询委员会的委员啊，有，都要讲的啦。我们刚刚在讲的是第九、第十跟第十五并在一起十场啦，哈、哦，所以我刚刚才说第十五案一并是说再加上专家学者嘛，专家学者跟这样公听会，公听会到底谁参加？一起啊，我们还有专家学者参加，万一出事安尼啊？啊？一起第九案、第十案一起一并处理啊？对啊，那应该是公听会十场，不是专家学者啦。刚刚是把第九、第十、第十五案一并处理嘛？所以十场里面就是包括了 不，主席，刚才我们是先处理完公听会之后，中统上委员，你听一下录音带嘛，我们不要在这边争执嘛。第十跟第十五案嘛，没有，刚刚是已经先通过要办十场，那你才站起来说好，那我们开始第十案开始念，你现在又翻过头来反悔。不是，我是请他把第十案、第十五案一并宣读完，因为这是一起处理的。没有讲公听会，没有讲专家学者会议。
哎，你这样乱就不行了。我刚刚确实谈的是主席，我们不要在这边争论。你到时候这件事情听录音带，因为刚才我们大家的了解跟你的认知其实是不一样。我们等一下把录音带调出来再听一下，这调出来听录音带应该没有问题吧？不会说连录音带都不肯调出来听吧？那针对于第十案哦，我认为对于民众办公厅会听民众的意见，因为现在还没有要开放，虽然新政府打算要开放，但是公听会的目的是要让你们先了解民意对这五个县市辅导的食品到底开不开放，让新政府心里有数，民意到底站在哪里。至于学者专家的公听会，那我觉得基本上是回归到学术专业上的讨论。如果学术专业上讨论，如果夹杂那么多民意进来的话，那到时候可能民意的声音我们也没有机会听得到。所以我觉得这两种场次事实上应该分开来。至于学者专家的场次，我觉得我们可以再讨论，这是有空间可以讨论。但是我觉得民意的声音我们不能不听，所以为什么我们国民党坚持要十场？因为我们认为应该有机会，也要让民众的声音让新政府听到，不然民众会觉得他们现在离新政府实在是越来越遥远。那我觉得学者专家不应该跟民众牵扯在一起，我觉得这是两种完全不同不一样的层次的问题。好，那再重新讨论第九案喽。那个主席，我建议您一下哈，您刚刚的宣告的确只讲公听会，没有讲专家学者会议。那我建议公听会，就像刚刚李彦修委员讲的，应该要多接触、多倾听民意。但是专家学者会议，我们尊重主管机关，你爱开几场就开几场，好不好？因为刚刚市长有一直说专家学者会议他已经有开了，我们也可以看了他的报告，看他到底已经开了几场。这个部分我们可以不坚持，尊重主管机关，而且我们要看到你的报告，说你之前已经开了几场，开的内容是什么，然后你们再决定要开几场。但是刚刚的公听会，您的宣告，主席的宣告的确是十场公听会，没有加专家学者会议。主席也裁示的是九十十五案并案处理公听会，公听会也包括了民众跟学者专家嘛。第十案就是学者专家，第十五案也是学者专家，所以我是一并处理啊。对啊，我想要请问一下一个技术性的问题。所以如果说你的公听会只能有民众参加，那学者专家他只要有任何学者身份的不可以来参加公听会吗？委员现在说的就对了，我们过去办的公听会都会有学者专家在场。是因为所有的公听会，我们都是所有要关心这个议题的，都会在场，不论是学者专家或民众都可以来参加。如果任何的公听会只有我们官方去，我相信民众大概也不会觉得这个公听会是很有陈述的诚意的，一定要有学者专家在场。你如果有学者专家跟你在一起，你不用把民众跟学者拆在不同的公听会。如果这样，我们技术上根本不知道怎么处理啊！我怎么有可能开一个公听会是说在场仅限民众，你不能有任何学者背景？那这样大家就聊天了，根本没有一个讨论的基础啊！所以其实是不是主席你刚刚有讲到的最清楚？这个九十跟十五这三案，你就并案处理，然后我们大家协商出一个可以容许的公听会场次。那刚刚行政部门有提到北中南东，那北中南东如果说。国民党的委员们觉得不够，那北中南东各两场，总共八场，这样子是不是可以？这是我的建议，谢谢。好，我们先休息五分钟好不好？因为这个真的，我刚刚的才是应该是九十十五一起并案处理，结果一直被误解是只有处理九哈。我想是不是要再稍微休息五分钟，我们来协商一下。
好，我们现在继续开会。好，刚针对第九案、第十案跟第十五案，我们是三个案并案处理。那刚刚已经也跟国民党这边我们的委员们讨论了，就是就十场，北中南东，大概各两场，那其他两场可能就有一部分可能到离岛或其他的部分去做说明跟做公听会，是不是这样确定？可以吧？哈，专家学者还有民众端的一起啊，我九跟十、十五有。民众端也有专家学者，所以我说的十场是涵盖了民众跟专家学者。好，好，对，北中南东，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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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东花莲跟台东分开了哈，因为他们两个地点，好，好 ，OK， 那这文字上面我们就把九跟十跟十五一并把它并案文字修改一下。十五案还没念，十五案还没念完，来，十五案把它念完一下好吗？第十五案为维护民众健康及食品安全，对于输入日本食品的卫生安全，应以国人健康为第一优先，科学证据为基础，而政府相关部门及食药署应严格执行及严格把关。原件请相关行政部门召开公听会及专家学者会议，进行风险沟通程序，确保日本输台食品之卫生安全。提案人委员陈曼丽、吴坤玉、林静怡、钟孔照、陈莹、吴玉琴。宣读完毕。好，我们专门委员给我一些文字的修正了哈。那我是不是做这样文字的这个再一次陈述一下？有鉴于国人对于日本，我就用第九案来做修改。好，有鉴于国人对于日本这个福岛灾区五县市食品目前仍有相当多的疑虑与不安，号称最会沟通的蔡政府显然与民众的沟通不足哈。原此建议哈，召开北中南东北中南花东哈共十场公听会及专家学者会议哈，透过公开对话的过程才能解开民众的疑惑啊，在未召开十场公听会前。日本福岛灾区五县市食品能进输台，这样的用词有没有问题？好，你看看你念的会不会比较好？因为专门委员给我的文字念起来，好，可以的。我应该是原址召开了，前面是原址召开，原址召开十场公听会，北中南花东。含专家学者十场公听会了，安尼啦。含专家学者嘛，对不对？哎呀，好，我勉强支持。但是掏钱哦，掏钱又还要写一个，一定要写说蔡政府与民众沟通不足，干嘛那些？好了，我勉强可以接受，我勉强可以接受说，为了增加倾听民意，了解。民众对于开放五个县市的想法，好不好？哈，增加新政府跟民意沟通。但是我要提醒卫福部，你们办理的时间务必要是民众方便参加的时间，你不要搞一个平日早上给我办，大家都还没下班你就去办。我建议你们一定要周末办。哦，不要一大早什么九点半稀里糊涂的就把这十场公听会办完了。拜托你们，我提醒你们，一定要是周末的时间好好的办理。来，你文字有修正给我了是不是？好，好，我这边有。好，文字上刚应该是
刚对于说号称这个哦，这个我们就文字就拿掉了哈，就说我们增加跟民众的沟通了，好不好？嘿，不要再去这个用词上面我们互相有一些的争议哈，那就是要政府跟民众的沟通啊，应该要更多更多的一个沟通哈，所以原始召开哈十场的一个这个公听会，应该是说民众与学者专家的公听会哈，那北中南。然后花东各两场要先写上去吗？各两场共十场呐，共十场好不好？这文字我们再来修正一下好不好？好，容许我们，因为现在三个案要并在一起，有点文字上有点错乱一下哈。我们等一下再来做一个最后的一个确认。好，来，那再接下来就是第十一案。第十一案，有鉴于台日之间食品安全合作备忘录尚未签订，且台日之间司法互助亦未达成，在上述两项协议未完成前，伪标事件恐层出不穷，并可见所有管制措施都是空谈，原此要求台日之间未有司法互助及食品安全合作备忘录之前，严禁日本福岛灾区五县市食品进口。提案人委员陈怡明、李彦秀、王玉敏、蒋万安宣读完毕。有关司法互助这个问题，刚刚第二，应该说第几案呢、啊？第八案也保留了，是不是我们一并保留在处理？对啊，因为司法互助这个问题还是目前没办法处理。我想我还是讲一下司法互助这个、哦，刚刚这个雅协副秘书长提到、哦、其实我们跟日本。还是一定是可以谈司法互助协议。我这边举几个例子哦，除了刚跟对岸以外，我们跟美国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以及美国在台协会间有刑事司法互助协议，驻菲律宾代表经济文化办事处与马尼拉经济文化办事处，我们也签有刑事司法互助协定。我们跟南非共和国台北联络代表处与南非联络办事处也有刑事司法互助协议。所以并不是一定需要跟邦交国才可以签订司法互助协议。我想这些还有马尼拉刚前面说过，我想这些说明哦，特别跟雅协的副秘书长哦清楚的再说一次。所以绝对不要以因为日本跟我们没有邦交而不能签司法互助协议当做一个借口。所以关于这个提案，我们坚持一定要再跟日本签订司法互助协定。才能够开放核灾食品，这个立场绝对不能松动。我想这个很多委员都有提过，因为之前有改标的事件，日本那边已经发现了三个厂商有改标事件，而台湾的代理商却因为日本因为跟我们没有司法互助，无法提供相关的证据、相关的资料，所以台湾的这些台湾国内的代理商。却最后以不起诉处分，我想这个是一个食安的漏洞，这一点民众绝对没有办法接受。所以，关于跟日本一定要有司法互助协议，没有这个协议之前，绝对不能贸然开放。好，亚东协会还要再说明吗？还是好来。那我们就先保留，等一下再来回来跟第八案一起处理。要谢周学友做补充报告，有关于跟非邦交国洽签司法互助协定一直是我们外交部的一贯的主张跟立场，我们也在积极的努力当中。那对日本1972年以来啊，这个也都是我们努力的方向与目标。那如果说在这个案子里面，将这个司法互助这四个字改作就具体食品安全卫生查核事项达成合议之前，这样把焦点回到这个食品安全这个议题上，是不是更符合国民健康的保护呢？以上报告完毕。所以我们先保留好不好？先，因为这个争议还是跟第八案一样，还没有定案哈。所以我们先是不是进行第十二案？第十二案，对不起，第十二案好像跟民进党这边的第十四案是不是有相关性？第十四案，我们一并宣读好吗？
第十二案，有鉴于目前食安边境稽查人力严重不足，根本无法保障国人食安，原此要求在食安边境稽查人力未补足现有人力十倍，达到450人前，日本福岛灾区五县市食品严禁出台。提案人委员陈怡明、李彦秀、王玉敏、蒋万安。第十四案，为稽查高风险食品，恐会压缩现有例行性边境查验能力，原要求卫福部尽速评估充实边境查稽查人力，以保障民众食安权益。提案人委员陈曼丽、吴坤玉、林静怡、钟孔照、陈莹、吴玉琴。宣读完毕。好，来何社长。这个案子其实两个案子重点都类似哦，只是我们的立场是认为说，第一个是食安边境稽查人力不足，那必须要评估适当边食安边境的稽查人力，以达到逐批检验、加强管制，而保障民众安全的目的的人力需要先到位，这样子，主要是这样的意思。所以你具体的文字修正是？就如果是按照这个陈委员的提案，就是有鉴于目前食安边境稽查人力不足，无法保障国人食安，尤其针对日本福岛食品五县市食品括号，要求评估食安边境稽查人力补足已达，逐批检验，加强管制，保障国人健康的前提，只能输台这样。对，这来那个。那个何正次，刚今天早上那个食药署那个江署长回应说，目前我们日本的进口食品，我们的抽查的人力，全部的进口，我们只有8%的覆盖率。那如果你可不可以具体的告诉我，你要每一批每一个都抽查的话，你到底多少人力才够？随便你讲啊，多少人力才够？跟各位说明一下，刚刚特别讲的8%是说全部的各国进口对吗？所以你未来卫福部不是只有抽查日本吗？你全部都要查。好，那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你要多少？你给我一个数字，我想先听你要达到你刚刚讲说逐批逐样都可以检查。如果以现在真的针对重点。这边提案写的会日本福岛区五县市食品会进来，那我们刚刚陈副主委那边也谈到，大概估计会有5%的增加量，那你按照现有人力就5%加上去。你现在也只是抽查，你现在只是抽查。针对日本食品，我们是逐批检验。那个，那你还要面对其他的，你要想清楚。对，我知道，所以我现在是以现有人力已经执行4年是这样在执行嘛？那如果以后增加这五个县市的量是5%来增加。是针对现在日本的工作量是5倍来讲，5% 来讲，那我就以10%的人力 来算，那比如说现在是450人，还是没有69人，对不起，我是把各其他县市下去，69人，那我们就增加6个到7个嘛。江署长，你这样人力够吗？你现在面对食安五环，大家对于食安的要求越来越高，刚才要达到这样子的话，你要到现场去抽检哦，你的人力这样够吗？要跑高雄、基隆、台中。我同意何次的说法。我现在针对刚刚讲增加，这个是属于增加对于日本食品抽验、逐批检验的人力。但是如果说，那这次，那我现在不管，因为我民众要求的是进来台湾所有的食品，是，所以除了日本增加这5个县市之外，包括全部，因为你们强调食安五环嘛，所以我今天为什么有这个提案？我们也希望借由这个提案，我们人力的稽查要增加，所以这个提案事实上是不违反民进党刚才原来的提案。我现在只是问你，对，就是说到底有多少人？谢委员，你才能够查得够？不是，现在谢委员给他提醒了，我们刚刚陈副主委也特别讲。今年的预算比去年多50%，我们要达到食安五环的部分，我们会有另案去处理其他的检验的方面的问题。我们今天讨论是针对这个日本食品未来五县市如果可能开放以后进来，我要怎么办？我问的是你卫福部，我刚才正是问的是你卫福部多少的人力，你可以把所有进口的食品
做稽查做得好，不只是只有日本当然我们要求高标准、高标、逐项、逐样，但是所有进口的食品，包括高雄、包括台中、包括基隆三个港口，你如果以现在只有六七个，你说你要再增加九个、十来个，你就可以把这个工作做得好。这不是天方夜谭，你现在只是抽验的方式哦，你现在并不是逐批逐样哦，你现在是抽验的方式哦。张署长，你现在是逐批逐样吗？不是吧？报告委员，我们在边境是逐批查验，逐批查验，你是高风险的逐批查验吗？全球进来台湾的食品的抽验比例是 8%。8% 已经比其他国家都要高了，就是比其他国家的2-5% 都要，比例上都要比较多了。那江署长，我必须要提的是，以美国来说，他们为什么可以开放？因为他们有仪器。今天早上有提到 RPME， 他们有这样的仪器。那我们目前有这样的仪器只有高雄，因为它的费用很高。我们现在是用我们现在是拿着机器一样一样稍微扫一下。那除非未来我们也有这样子的能力，我们刚刚那个联能会已经解释过了 ，RPM 的那个仪器的扫一下，跟我们食品的真正的去做检验，其实比较上是没有那么的精确的。那我们现在联能会呢，依据我们九大类的食品抽验给他做的呢，他可以做到非常精确的一个备课。江署长，如果我们立法院当你的后盾，希望你可以把工作做得更好。你如果认为说你再增加八九个就可以做得好，那我实在怀疑说，你未来如何把这个检验的工作做得更完整？谢谢委员的支持。我刚刚特别强调，我们刚刚是算日本食品这部分，那全部食品有另外一个计划在走了。来，那个吴委员，我这部分就加七个人就可以了。再按一下，麦克风按一下。提案人应该了解程序，抽查跟检验是不一样。好，那检验现在是联能会在检验嘛？那食药署的人去抽查。那目前依照我们是国际贸易组织的会员国，国与国平等对待。因为日本是高风险国家，所以我们要求日本，好，除了现在是。福岛县是不能进口嘛？他们已经刚刚讲了，这个是不能进口，所以麻烦市长以后不能讲福岛五县了。哦，你不能写福岛五县，哦，要改一下，因为福岛是不可能进口的嘛，目前的政策。那我们是针对万一未来，我们刚第三案临时提案你讲过，万一未来其他四县市如果要进口，我们是逐批检验，哦，逐批查抽查验呐，就每一批都要验。那这个是需要增加海关查验的人员，其他 WTO 其他的国家是不可能，因为这样我们是违反国际贸易组织的平等对待原则，会被人家告了，这个会被人家告。所以在这里我们应该分清楚，在食品检验海关的时候怎么去做了。不然呢，吼，今天大家拢袂当等伊吼，我嘛做烦恼，我六点要有代志啦，吼，拍摄。好，来，那还有林委员。好，所以我想再确认一次，因为我们今天是跟第十四案是并案讨论，对不对？嗯。那第十四案这边我们写的就是说，为了稽查高风险食品，恐会压缩现有例行边境查验人力，所以要求卫福部尽速评估充实边境稽查人力。那刚刚次长有提到的，就是说，其实你们已经评估过了，那接下来你们只需要用充实。那你刚刚评估起来，如果说评估过，接下来在这个增加，就是说或者是充实我们的边境查验人力的部分，你们已经评估过人数来讲，其实并没有到十倍这么并没有到这个他们那个是几倍，并没有到十倍的需求这么高嘛。我相信我们其实预算或者是人力的部分，还是要用在刀口上，也就是应该要有多少人可以做到这个事情。那刚刚也提过说，在其他的食品安全有另外一个负责单位，那是不是请这个次长就再一次跟我们澄清，就讲清楚说，所以如果像我们第十四案这边尽速评估充实边境稽查人力这个部分，你们已经在计划内是可以做到的，是不是？对，就只要评估充实边境的稽查，就要达到逐批检验、加强管制。
达到逐批检验，以保障民众食安权益，这样就可以。所以就是以我们第十四案的话，在前面只要再加上达到逐批检验，落实逐批检验，落实逐批检验。好，谢谢。嗯，好，所以我们是不是在这个案第十二案跟第十四案，是不是可以用？就是我们刚提到的，为了这个稽查高风险的食品，好，担心的就是恐压缩现有的例行边境的查验人力，哈，所以要求卫福部尽速的评估充实边境的稽查人力，达到逐批检验，哈，落实逐批检验，以保障民众的食安权益，这样可以吗？好，人力的评估他们已经有在做了啦，哈，所以我们是不是做这样的一个这个文字的一个修正？好，那没意见我们就进行下一个第十三案，好，我们刚刚第十二跟十四就这样通过，哈，来第十三案。第十三案有关日本福岛五县食品是否输台一案，行政单位日前进行跨部会赴日实地勘查报告，为风险评估报告尚未出炉，原此要求卫福部、农委会等相关部会应于风险评估报告出炉后，向立法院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提出书面报告。提案人委员刘建国、吴玉琴，联署人委员黄秀芳、陈曼丽。宣读完毕。这没问题嘛，哈，行政部门 ，OK， 好，这十三案就通过。好，那我们已经处理完，那回来看保留的提案，哈，是第二案，第九跟第十，那个专门委员帮我把文字修好了哈，那就我再来念一下哈。有鉴于国人对于日本福岛灾区五县市食品目前仍有相当多的疑虑与不安。为增加政府与民众的沟通，原此建请召开北中南花东共十场公听会及专家学者会议，透过公开对话的过程，才能解开民众的疑虑疑惑。在未召开十场公听会及专家学者会议前，日本福岛灾区五县市食品能进输台。这样文字可以吗？好，对，九十十五，对，就这样的。好，来，有问题？哦，重点都在哪里？好，来，急哈。那第十五案让他另外成案，因为也没有场次，那叙述也比较跟原来的九不一样，嘿。好，十五案就让它单独存在了，因为它叙述没有跟描述方式不太一样，但是没有限定场次，好，共十场了哈，可以哈，好，来，那我们就进入回到第二案啊，描述的文字不太一样，但是意涵一样。不同啊，用十五万的文字，我想国民党可能不会同意，所以变成。对啦，用十五万是没有，但是。对啊，并成的话没有干扰了，还没有干扰了哈，所以让它并成，立场上不一样没哈，对，好。那我们第十五案的并程哈，那来第二案是刚刚有疑虑我们保留的部分哈，我们是不是也在做一些文字的修正？有没有具体的文字可以给那个提案人这边？曼丽委员这边有没有具体的提案？主席还有各位同仁还有各位在场的所有的伙伴哈，那个我在这边再修正一下我的那个提案呢，就是说刚才有讲到，就是说高风险食品管制的那个括弧前面加个高哈，高风险食品管制哈，那另外呢删除
阿拉伯数字二，没有括弧的二哈，那个第一阶段四个字，还有删除有括弧的四跟五哈，就是第二项的括弧四跟五的文字，把这个文字把它删掉。以上是我的修正，谢谢。好，对于陈曼丽委员做这样的修正，不晓得有没有问有没有异议？好，来，就是第一点的风险食品管制前面加一个高，好，高风险食品管制好的方式哦。第二点也是再加一个高风险食品管制，好，第一阶段删除哈，这四个字删除。那应落实下列三项措施哈，也是从五项改成三项。那括弧一二三保留哈，括弧四跟五删除，这样清楚吗？好，这样没问题。还有问题？好，我想这边哦，还是要很清楚，先还原一开始的文字哦。很明显，其实这个决议就是要朝着部分开放来偷渡哦。因为从原本风险食品管制第一阶段，好，如果把第一阶段删掉，其实这五项措施就是在落实第一阶段，也就是说，目前我们是针对这五县市都是全面禁止，可是第一阶段就是。要开放除了福岛以外的另外其他县市部分的食品，所以今天如果把第四项、第五项删掉，那第三项就应该说日本、福岛、茨城、立木、群马、千叶等五县食品仍维持暂停受理输入查验管制措施，因为看不出来有任何理由要把福岛。单独列出而刻意排除另外四县市，行政部门有需要说明吗？非常谢谢蒋委员的这个建议。那我们今天在这个专案报告里面，就是有针对所谓的高风险食品特别去做了定义。那很多委员也在问了，高风险食品是指什么意思？那这个就是我们把日本国内本身不能上市的，将来我们也是把它禁止。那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高风险。我们也把很多的野生的菇类或者是蔬菜、瘦肉类这些，因为比较容易受到辐射残留。那在日本，按照他去年2015年的整个26万件的检验报告里面，那有0.1的不合格，里面最多的就是这些野生的，所以我们把它定义成这些高风险，所以我们才会说针对高风险的食品是把它这些全部限制住。那福岛的部分，那跟委员报告，其实以它的稻米来讲，只要是有辐射量残留的土地是不能耕作的。它去年1000万包每一包都检验没问题才上市，但是因为国内对福岛还是有疑虑，所以我们福岛还是维持就是没有让它进来。那至于其实。如果委员您去看那个福岛在这里，它底下是这四个县，那我们上面的县反而没有管制。那我们现在是针对那一些可能所造成的一个福岛高风险的产品来做管制，所以我会觉得同意，就是刚刚陈曼丽委员所建议的，是不是就是依照高风险的产品里面保留这个第二项里面的括号一二三？那我想这个就是符合全世界在针对高风险产品做管制这样的一个趋势。韩国就是类似这样的一个情形。那以上做说明。好，这样可以吗？我们三辅导本来就我们就反对他进来的吧。那还是删掉三那个第二点的第三，因为现在就是目前也是没有开放，先把它删掉。好，不要保留两项。来。两项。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我是建议恢复那个就是三跟四把它删掉哈。五就是日本其他地区食品维持开放，输入时需减负日本官方或其授权机关开立的产地证明，然后卫福部并加强查验。我认为这样子的话，可能第五项是可以保留的。括弧五，谢谢。括弧五是也是现在的措施嘛哈，是不是？
好，一二五，这样可以吗？五，这个五比较是目前，好，一二五保留一二五，其他县市，所以删掉三三四，保留五，那就更奇怪的是，那如果没有三跟四，所谓日本其他地区是相较于什么的其他地区？所以本席建议这一案其实就要撤掉，因为你要落实所谓高风险食品管制的五项措施，你总共应该有四项，其实都只有第一项是合理啊。你这样改来改去，根本没有意义啊！这个案子没有意义啊！你三四删掉，那你日本其他地区，其他是相对于什么主要地区呢？因为福岛跟另外四县市都已经删掉的话，好，那等一下，委员，我们可不可以就是针对真正的高风险？站在保护国人的这个消费者的食品安全上，我们就不要让他进来。所以，我们这时候就是真的去盘点日本到底哪些的食品会受这样的一个辐射影响的高风险。第一个，我想日本国内上市的，我们把它禁止，这个是 OK。第二个是野生菇类，我们也把它禁止。第三个，福岛我也把它禁止。第四个，那这个四个县里面的饮用水、婴儿奶粉，因为婴儿奶粉是高敏感性的茶类、野菇，那我们这四个就具体的把它直接也。定在这个暂停输入里面，这个又更退步了。至少第三、第四个根本不应该存在。如果说要存在，就是目前就是这五个县市、福岛还有这另外四个都要维持暂停受理输入。那你现在要维持第五项，其他地区就什么叫其他地区？相对于什么主要地区？所以基本上三四五都要删掉，唯一合理的就是第一项。日本目前特定地区特定食品均不得输入吗？日本是这个情况，我们也知道认知这个情况啊。好，好，来，请吴委员。我想可能大家没有注意到，现在我们麦克风，麦克风。我们现在进的是五县市，但是现在我们第二点写的是，我们现在要提高为十四县市，我们要提高为十四县市哦，这个是比以前。对，严很多呢。对，我们现在只有近五县市。第一点大家没有意见，好，第一点大家没有意见。我们现在是比较没有意见了哈。第二点没有意见，第二点没有意见。现在是第五点，那第五点的其他地区当然就排除第十四个县市的其他地区嘛，对不对？那这个普岛都在你十四县市里面的啊，就包含了，所以这里是合理的。其实第五点我看起来是我们现在有的措施了哈，所以删除也没关系吧？是不是这样？那个陈副主委，第五点是不是现在目前的措施？如果是的话，我们就不用坚持一定要放，是不是保留一跟二就好了？因为我跟委员报告，因为在前面我们是加了高风险食品要做管制，所以我们才会说针对高风险食品来做正面的一个表列。那如果这个部分不是这样做的时候，那可能整个高风险性食品的管制可能就会有点彼此相互矛盾。那个次长，我觉得了哈，我先请问一下，你的高风险食品的定义是什么？跟委员报告哈，像我们去年日本他自己本身所抽的所有的。境内的26万件里面，对，那有0.1%不合格，不合格里面大部分都是我们所谓这些野生的这些蔬菜菇类的产品。我想第一个，第二个，就我们国内你必须要正面表列出来了。而且另外一点，照你这样子讲法，是不是这个高风险的食品会随着日本政府的抽验的结果就会变动呢？意思就是说，你现在告诉我们是过去抽验的时候有哪些东西，好，是他们抽验不合格，曾经含有辐射线的嘛？那你现在是不是将来这些高风险的产品、食品会随着他们来变动？而且你这一次一直在谈，农委会一直在谈的一个概念是说，你们要用高风险食品来取代这个地区区域名嘛？其实说穿了就是这个五线。这个五个县的名字嘛，对不对？你希望不要用地域来界定这个辐射食品，然后有检验，你要用高风险来取代。可是你要想到说，将来在整个的稽查、整个的运作上面，是不是会反而会造成更大的麻烦，变成更大的负担？而且对民众来讲，我们今天一直在质询，就在讲说你的贴标签是不是那五县市？你现在变成这样子之后是？
那个产地变得不重要，而是只是这个产地没有关系，只要不是高风险的就没关系，那这个民众怎么就会无所适从啊？民众怎么办法能够判断哪些是所谓的高风险？那你还要再去 educate， 变成是我们行政部门还要再去教育我们的民众说哪些是高风险产品，而且高风险定义又要随着日本政府每年抽验的报告又要再更动的话啊，这个就会造成很大的困扰，所以这样子其实是行不通的啦。好，陈委员，我们现在那个或者是陈副主委，我们是不是我三四五就我想是不是尊重委员，我们就直接。在这个主席，你是不是先请他回答我的提问嘛？高风险的定义是不是会随着日本政府的抽验的报告就会更动？哦，不会，是针对实际上。那你要正面表列出来你的高风险是哪些？对，就好像我们这次这个提案，你改来改去搞到最后什么其他或怎样？那你为什么不正面表列？就是这五个县，就是这五个县嘛，就是福岛、茨城、立木、群马、千叶，就这五个县。的食品目前是不能够输入的嘛，不是这样子吗？跟委员报告，那你就针对表列啊，针对这个福岛还有其他的四个县里面所谓的高风险，那不是说我们在国内直接这样定义就可以定义的。我们去看看其他世界国家，他们真正怎么在做执行。你的意思说，你到现在没办法去定义它，没办法去定义它，那这个提案怎么往下走啊？我早上跟刚刚都已经有定义什么叫做所谓的高风险食品，那是因为您刚刚那你能不能正面表列给我们？对，所以我刚才会建议的是正面表列的高风险食品，就是这里面的一二三以及第四。挂号式的前面四个县里面的，我是讲食品的种类，高风险食品有哪几种？你要正面表列出来吗？否则的话，到时候我请问一下我们那个署长，我在将来他这样子农委会的这样定义，你将来怎么抽验？我跟委员报告，高风险食品，我们现在总共有几种？好，我跟委员报告，我们现在是不是针对五个县里面八大类食品做管制？这八大类食品里面，从稻米、茶叶、肉品、水产品。我们的蔬果，还有我们的食品加工品等等这八大项，那您今天所讲的，所以这八大类都是高风险食品？哦，当然不是。如果今天如果所有的八大类都是所谓的高风险食品，那其他国家就不会从所谓的提到其他。我今天就问你这个问题嘛，你就就本席的问题的回答嘛。对，所以高风险食品你要正面表列，是不是可以表列的出来？对，所以以我们自己抽到的高风险食品。的种类会随着日本政府他们的抽验的结果而变动吗？哦，不一定。我以我们自己抽验的结果为例，不会，不会。我跟委员报告，永远这些食品就是属于高风险食品。第一项里面，如果日本它国内本身就不能进来，那绝对当然就不能进来。第二项这个野生的确定了，当然就是确定就不会再调整。那第三个跟委员报告，我们去年不是我们从2021抽到现在，稻米就是有污染的嘛，对不对？有辐射污染的嘛，所以稻米就是在你的高风险食品里面嘛，对不对？稻米、茶叶也是嘛，对不对？ 我要跟委员报告，茶叶就是一个可能的高风险性产品。是，按照我们去年所抽到的，对，完全都合格，但是有，而且应该是说完全合格，怎么会？只有两件是九月就有不合格的吗？我在讲去年，今年是有，那去年有两件合格微量的里面就是有茶叶，就有查到茶叶不合格，你在跟我讲去年没有？就是有茶叶跟水产品，这个茶叶跟水产品有辐射的微量，但是符合我们的标准，所以还是我们定义的所谓合格。但是我们认为站在食品安全，我们还是把它定义为高风险性产品。我知道你没有超标，所以才会在第四项里面是有验出来有。那这样的话，民众你就要让民众去吃这些东西吗？所以我们才在第四项里面针对这四个州县里面定义了。所以这样子一个提案其实是非常的复杂嘛，而且不负责任嘛，这样子就会误导民众嘛。对不对？那为什么一定要有这个提案的产生呢？来，那个是不是就不要提？可不可以等一下这最后了，好不好？林委员发言完之后，就李彦秀委员，然后我们就停止讨论了，好不好？我们 focus 回来这一个第二个提案哦。所以其实我相信大家主要的精神就是加强管制安全输入嘛。那刚刚在这个提案里面的第二点里面有五个项目，是不是我们刚刚大家都有一致的共识？就是第二点里面第一项、第二项这两项大家都同意说，如果把它列进去，它其实是比较好的管制。那么第四，刚刚国民党委员这边有疑虑的第五。
第三、第四我们都已经把它划掉了嘛。刚刚其实行政单位也说 OK。那第五点，日本其他地区如果定义不清，是不是可以很清楚的写说，日本福岛五县之外食品维持开放输入，这样你就没有那个说我把那 五个县市的食品输入的那个疑虑了。不晓得这样子改会不会更清楚。有没有办法这样处理？就是第五个小点，我们那个它原来的是叫日本其他地区，如果国民党委有疑虑的话，我们变成第五点是日本福岛五县市之外食品维持开放输入，输入时需减负什么什么双证明等等，那个就跟现在现况一样，而且加强查验嘛，可不可以这样修正？这样子的话，我觉得比较聚焦在这个提案里面，是不是可以去处理？谢谢。好，哎、欸，等一下，那个李彦秀委员，我刚刚有。基本上我赞成林委员的意见，但是第三、第四，刚刚我们万安委员也有讲嘛，就是第四个，你的这个次层立木群马千叶必须一起放到第三嘛，所以第三、第四不是删掉嘛？删也是要删掉啦，三跟我们要求要正面表列啊。你们要删，我们要求要正面表列。我跟万安蒋委员就讲说是要放进来正面表列，要不然的话你没有正面表列，你后面怎么讲其他县市呢？来，我们三跟四不是要删掉了吗？对，是，对，删掉。好，没关系，我想我这边还是要再很慎重的说明一次哦。那是不是可以请陈副主委？哦，不好意思，麻烦一下。我想今天这个提案哦。关键其实在于前面、哦、要基于加强管制安全输入原则，落实以高风险食品管制的方式。好、哦，那副主委，我先说一下、哦、那根据今天的报告，不管是农委会、卫福部，所谓的高风险食品管制，就是、哦、改变了现在我们针对五县市全面禁止，而针对除了福岛以外，另外四县市，我们部分开放这些食品。也就是说，高风险的部分我们禁止，可低风险的食品我们做抽样的管制。这一点我在这边很清楚的要说，因为这边有录音，一定要留记录。所以各位民进党委员，我要说清楚，这边讲的高风险食品管制，就是改变了现在我们就这五县市全面禁止的一个原则。所以如果今天你们要还是要通过这个提案，哦，卫福部。农委会，你们是限于民进党委员不易。第二个，基本上这个落实这五项措施，已经删掉第三、第四，改了第五，保留一跟二，其实已经面目全非。好，就体系上来讲，这个提案已经不完整。本席是建议啦，这个案子就可以撤回，也避免限于民进党委员于不易。如果说你们还是要强行通过，我再次的说明。重点在于你们要改为高风险食品管制，就是要部分开放这除了福岛以外这另外四个县市的部分食品。我想这一点要很清楚的说明，今天有录影，所以民进党委员请你们慎重要三思。喂，我可以说明一下吗？回应刚刚您的第一点，我们今天来报告真的是在做风险沟通，那是我们行政部门自己根据国内外的所有的相关资料做这样的一个地区管制改成高风险管制，我想这第一个是行政单位的一个提出来的方案。第二个，那针对这个提案里面，因为它是针对所谓的高风险食品管制里面去做定义，如果今天各位觉得说针对这个高风险食品管制无法很明确的在这个时间点呈现，也没办法正面表列或是所谓的排除其他项目，我建议这个提案里面除了保留第一项第一点之外，跟第三点把第二点所谓的高风险食品管制应落实底下的几项措施，这个全部拿掉，那至少应该就不会有所谓的跟今天行政单位报告的未来的可能的一个日本食品的管制措施的改变方式有所连结，那这样也不会造成各位委员的困扰。所以我这边就直接建议把这个第二项里面的所有的高风险食品，因为我们今天没办法在这里很客观理性的去讨论什么叫高风险食品，我们乐意来到公听会里。所以在这个提案里面看不出来嘛，所以民进党委员你们要慎思啊。我们哦没有这个，
我感谢委员的提案，是因为这里很多配套措施是我们要做的，所以我想这个也是督导行政部门去执行。差不多了，因为这个议案已经讨论非常久了哈，所以我可不可以征求那个陈曼丽委员哈？我们第二点哦，刚行政部门是建议我们把第二点全部拿掉哈，这个部分啊就变成一，然后那个相关配套措施之落实变成二，这样可以吗？这样国民党委员可以吗？这样？因为这议题已经讨论非常久了啦，哈，把大家有疑虑的地方，就拿掉，然后让大家有共识，好吗？哈，好，这样好，先把这个案告一段落，不是，不是，我把这个案告一段落，好不好？哎，好，我们就这样处理哈。我会建议哈，陈副主委不要再讲高风险，因为我们现在如果未来我们就叫逐批检验，杜绝辐射食品进口，那进口的都是没有辐射食品的啊。怎么会就不会有高风险的食品进了？对对，所以这里，我们现在已经提案了哦，也都拿掉了，要严格监督哦。我们要提案已经严格监督了，所以不要再引起很多的误会了，好不好？好，来，那我们进行最后哈，进行第八案跟第十一案都有关于司法互助的这个议题。那我们行政部门刚刚是这个亚东关系协会那边有提到的是一个。这个未达成司法互助这个意，这个名词改成，签署国际合议文件，可以吗？因为司法互助其实有涉及到主权的问题，并不是那么容易的。没有主权的问题。如果有，已经说过很多次哦，一定是可以签司法互助协议啊。我不懂为什么要一定要删除，这完全不涉主权。刚刚也举了例子，我们跟美国、跟菲律宾、跟南非都没有邦交，都签有司法互助协议，跟日本当然可以签。我想包括民进党委员很多都提出来，我们一定要跟日本有司法互助，才能够开放含有核灾的食品。这样这一点立场非常清楚。好，来那个亚东关系协会这边。再说明一下，如果不行，我们就表决了。哎，主席委员，大家好，我想今天的主题哈，应该集中在解决这个食安的问题啦。的确是这个食品安全的，攸关国人身体健康。我们外交部一再重申，就是在国人健康无虞的情形之下，那。这个尊重我们这个主管食安主管机关的决定。那把这个议题砍过来刚。到这个司法互助涉及到这个取证、诉讼文件，然后执行搜索、扣押、冻结资产、没收犯罪所得，有关于司法互助这个涉及这个。副秘书长，我想你实在不是哦，你这个非常了解我们现在关注的议题，就是民众食品安全的问题，就是因为核灾食品现在要进口，因为有改标的事件，所以必须要跟日本。取得相关的证据资料，我们才能够追究国内代理商的相关改标的刑事责任嘛？这个当然是食品安全非常关键的一环。我觉得更重要的应该是申报不实的部分，而不是伪标示的事件。那日方并不是都全面不配合，也多次表达不会包庇违反的业者，并也做出了处分的相关的处分。我们国内也进行了相关的行政处分及移送地检单位。但是我觉得这个更重要的是回到、这个、副秘书长，日本。口头上承诺，他们实际上就是以因为跟我们没有邦交、没有签司法互助协议，所以针对我们起诉的国内代理商不愿提供相关的证据，而最后无法最后获得不起诉，所以我们是没有办法追究这些改标的厂商。所以这部分，副秘书长你可能不是很了解哦。报告委员，我在这个去年五月到六月之间担任四次联合工作小组我方团长，然后参加实际的。谈判会议，对，所以你既然实际参观，你还是不了解这一块啊？你既然还是认为司法，我们跟日本司法互助跟开放核灾是脱钩？我觉得是司法互助需要长期的努力啦，这个部分我必须要强调。第二个部分呢，就是希望能够回到这个食品安全的议题。那所以我们如果用其他的文字来表述的话呢，也许可以取得相同的。效果，比如说，我们就具体的食品安全卫生查核事项达成合议，然后或者是签署国际合议文件等等，用其他的方式来表述的话，我想会更有效，更符合实际的需求。好，好，谢谢。我想副秘书长，我说明啊，是
今天哦，我们愿意提供你愿意有司法互助的协议，是给你们一个武器，可以去跟日方来谈判，要求签订司法互助协议、啊、今天如果你不要，或者民进党委员不要这样一个司法互助协议，是你们放弃这样的一个权利。我想，无论如何，你改变什么文字都没有办法去。你刚提的几个建议，都跟司法互助是没办法互换，没有办法实质达到我们需要的司法互助的效果。所以我再次重申哦，这绝对是会造成我们在食品安全防疫上面的一个大漏洞，这一部分哦，必须要很清楚的说明。好，我们这个来，好。我再请一下何富敏。哪一位？那个亚东那个周富敏。委员好。周富敏，事实上，司法互助协议它的项目很多。我知道要一次到位不是那么容易。是的。但是日本如果很想要进口这四大县市的食品的话，我觉得你们应该有更多的筹码去谈判。至少在食品安全，过去有伪标的事件，如果国内有这么多疑义，那他至少在司法上，他们要有具体的承诺。因为司法互助的项目很多，一次有这么多项目，但至少在这一项，我觉得你们应该努力去谈。是的，否则过去有那么多只是进口商罚款，但是对于自己真的在日本送进来之前的改造跟伪标，完全我们都罚不到，那日本也没有办法去做后续的处理。那我们你未来的武器在哪里？所以不仅是食安的检查的问题，我们当然还要有司法上后续去遏阻这些不孝厂商。我觉得这些问题都是环环相扣，不是说只回到食安的问题而已。你同意我的说法吗？委员讲的有道理啊。对啊，所以你刚才讲说司法互助协议这是一大项目，我同意，我可以同意你的论点，不是一次到位。但是今天如果在你身为亚东关系协会的副秘书长，但是至少在食安这一项，我觉得要建立一个司法上的处理，我觉得要求你们去谈之后再来进口，这应该让你们有一些筹码可以去努力吧，要不然我们台湾全部节节败退吗？在你们现在新政府的作为之下，什么都要同意，然后连最卑微的要求说至少日本要帮我们协助我们处理相关的不孝厂商的问题，难道我们连这一点都要退吗？我想在行政调查的相互合作方面的，在过去一年多来应该是有取得相关的进展啊，这个也要补充报告。有关第八案，好像我们这边还是好要表决，居民表决，行政部门行，好，我们举手表决，好，赞成第八案的提案，哦，我们先用赞成了哈，那赞成第八案提案的请举手，我们用举手表决。第八案就是原来那个陈一鸣委员、蒋万安委员、李彦秀委员跟王一鸣委员记名表决哈，那是，所以是陈一鸣委员还有李彦秀委员跟蒋万安委员哈同意哈，那反对的哈，反对第八案提案的怎么样？你还有啊？是记名表决。好，来，对不起，我请那个主秘帮我一下嘛，要记名表决，还是举手就好了？举手表决就好了。举手表决了哈。程序问你确认一下。要这个一个要一个人以上联署的。点名表决要五个人联署互议才可以，好，对不起，这个议事规则哈。那我们用举手表决好吗？举手表决没有这个问题哈。好，对不起，那我们重新修正一下哈。好，那我们就举手表决哈。刚赞成的有三票，好，那反对的请举手。没你帮我们写一写。反对的有五票哈，所以我们这个案不成立哈。
有，我有看到，嘿。那再来是，好，我们现场总共本委员有。应该连我有九位了哈，不参与哈，不含本席的话有八位。那赞成的有三票，反对的有五票，所以赞成者少数啊，本案不通过。好，那接下来处理的是十一案，好，第十一案也一样哈，因为这个同样的一个议题哈，我们现在是不是也是用举手表决？好，那赞成陈一鸣、李彦秀、王玉明跟蒋万安委员所提的第十一案。赞成者请举手。好，十一案哈，好，有三票哈。好，反对的请举手。总共有五票哈。好，那对于第十一案现场委员有八位，赞成者三位，反对者五位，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那我们今天的会议。大概临时提案已经全部处理完毕。那委员张立善还有廖国栋有所提的书面质询列入记录刊登公报，并请书面答复。委员口头质询未及答复或请补充资料者，请以两周内答复。委员另要求期限者，从其所定。本次会议到此结束，现在散会。不好意思哈，刚幕僚有跟我提醒啊，劳动部的有关的相关预算跟基金预算，希望在这个礼拜五能够提供出来哈，这礼拜五哈，谢谢。礼拜五中午哈，对不起，这个是提案哈，谢谢，不好意思，忘了。